这是最近刚刚完结的一部复仇韩剧，本期小帅就为大家解说这部《绿洲》。故事发生在大韩民国时代，男主窦学的父亲是地主家的仆人，而他却和地主家的少爷爱上了同一个女孩。父亲从小会告诉窦学一个道理，不管是学习成绩还是德智体美，都要低于富家少爷哲雄。就好比眼前的这片麦田，他们之所以能存活到现在，靠的全是哲雄的爷爷资助，所以每次考试，以窦学的聪明才智绝对能考全校第一，但他只能不甘地成为了那个人之下的背影，因为同住一个屋檐下，两人还会经常一起上学。然而这天，窦学的母亲只是说了一句，两人长得很像亲兄弟这句话。富家少爷的母亲听后立马变了脸色，哲雄看出了尴尬的气氛，带着窦学急忙逃离了那里。这时候的两人关系并没有因为贫穷而排斥，上学的路上，碰到一些故意找茬的学生，心地善良的窦学就会替哲雄摆平。没想到这个看似弱不禁风的少年，却是个武力高强的练家子，挥拳的速度和躲避能力完全看不出来此人其实还是名学霸。解决完那人后，兄弟俩急匆匆地跑向校园。在70年代的韩国，迟到可是要挨板子的，见进不去了，俩人就跑到一旁的草丛，将厚厚的衣服塞进了大腿。面对着教官惨无人道的惩罚，兄弟俩对视一眼，年少轻狂的感觉也不过如此。回到班里，又是到了公布成绩的时候，哲雄依然是全校第一，窦学全校第二，即便两个全校扛把子的大哥，也依旧没有摆脱全班倒数第一的悲惨命运。这天，兄弟俩偷偷逃课来到了电影院面前，哥哥窦学看到了前边逃课被抓住的学生，急忙带着哲雄悄悄溜到后门。就在两人拼命敲门的时候，那个让兄弟俩一见倾心的女孩出现了。女孩表示这里是自己家的，哲雄听到以为是女孩在开玩笑，谁知屋里的老头听到小姐的声音，急忙将门打开，热情地欢迎他们进到了影院内部。原来女孩的身份是电影院老板的女儿，这一简单邂逅却让穷小子窦学深深地迷恋上了她。在出来的时候，一群混混们立马盯上了前面的两个土豆头的男人，里边的小弟正是两人前不久刚欺负完的那个人。哲雄立马拉着女孩先跑，窦学则留在后边断后。没懂什么状况的女孩就这么莫名其妙地跟着逃命起来。混混们追到一个木材厂，三人紧紧躲在板子后边，不巧的是对方的老大也走了进来，三人只好围着木材的四周躲避起来。在蹲下行走的过程中，窦学不小心触碰到了女孩的后背，看着面前的她，那一刹那让她忍不住的后仰起来，好在女孩一把拉住了她。摆脱完追踪后，女孩分别给了两人一脚，气愤的离开了。回去后的窦学躺在草地回想起刚刚的一幕，甚至还认真的写下对女孩的道歉信。不过他并不知道的是，和他一起的富家少爷哲雄同样也喜欢上了那个曾让他一见倾心的女孩。这天两个人将女孩约在一个小餐馆，窦学开口的第一句话居然是夸她漂亮，看到她这副呆呆的样子，星辰被逗得哈哈大笑。这时一旁的哲雄也向星辰表达了爱意，他站起身不断地脱下衣服，为了她，他可以去做任何事。看到同为一个屋檐下长大的兄弟要跟自己竞争星辰，窦学有些羞愧地低下了头。是啊，他这么穷，连一双鞋都是母亲一针一线缝出来的，父亲还是他们家的仆人，自己怎么敢去和哲雄去竞争呢？千金小姐看到了窦学的不对劲，询问起了两人的关系，然而两人给出的回应却截然相反，一个自称哥俩，一个自称朋友，这下就连星辰也有点懵了。就在哲雄刚想跟他说窦学和他们家的关系时，窦学突然开口打断了他的话，谎称自己吃坏了肚子要提前离开，可这粗糙的演技一眼就被星辰识破了，他让窦学回来坐下，为了避免尴尬，他决定给两人一年的机会，在这期间他会先和他们成为朋友。买完单后，千金小姐分别搂着两人的胳膊，三人先是偷偷去了影院看电影，阳光明媚的下午，他们又在一起玩起了溪水，关系越来越好，甚至还会开各种玩笑。直到有一天，哥俩的成绩单下来了，一直排全校第一的哲雄这次居然成了第二，排在哲雄后边的窦学竟然成为了全校第一。然而窦学听到这些却并没有表现出十分高兴，因为父亲就曾严厉警告过他，无论如何他做什么事情都不能超过哲雄，因为他们一家还要受到哲雄一家照顾。果然如窦学所想的那般，好兄弟哲雄一天下来几乎都是板着个脸。放学后窦学急忙过去解释，可富家少爷却反问起了他，是不是为了星辰才这么努力的念书？情况开始变得十分糟糕，哲雄心里有了芥蒂。不过就在关系十分尴尬时，星辰的出现暂时打破了僵局。这一次在他们两人的帮助下，自己成功的考进了全校前200名，接着又从书包里拿出一本笔记，上面全是窦学为他做的公式。听到星辰感谢自己，窦学尴尬地挠了挠头，随后两人就被星辰带到了家里，他向家人介绍了面前的两人，财阀父亲很感谢两人并邀请他们以后可要经常来。这时星辰的母亲了解到哲雄家里是木材厂的，向他流露出了交好的想法，可当问起窦学的家庭环境时，他却无比尴尬地说出了自己父亲的职业是位农民工，这份职业显然出乎了男人的预料。不过好在星辰替窦学解了围，一旁的哲雄像是吃醋了一般，又向他们一家人说出了窦学父亲现在是自己家的长工的事情。窦学听后没有反驳，而是承认了这一切，
但说出来后还是不免有些心痛。当晚他拼命的喝酒，想把自己灌醉，他不想自己这狼狈的样子被星辰笑话。后来哲雄也来到了这里，十分不情愿的跟斗学道起了歉。星辰看到他出现，上来就是给了一个巴掌，忍不住的怒骂了两句，说完气的又转身离开了。自那以后，兄弟俩的关系便出现了细微的裂痕。到了第二天，两人没有一起上学，不过在斗学准备出门时，他的父亲突然来到了家里。从他那沧桑的样子来看，显然哲雄将这一切告诉了他。男人上来的一句话就是要让斗学放弃学业，让他跟自己下来种田。在这一刻，斗学终于忍受不了，为什么出生平民就要低人一等，就因为对方的儿子哭了，自己就要受到这种不平等的对待。父亲无比生气地给了儿子一个巴掌，用十分严厉的语气明确地告诉他，以后不会再让他继续读书了。听到这些的斗学急忙跑到父亲面前，跪在地下告诉父亲，自己以后不会再招惹哲雄了，他只想好好的把书念完。然而这些话对于这个狠心的父亲来说根本毫无作用，他让斗学转学，不要再去那里了。自那以后，斗学就干起了上山劈柴的农活，看到星辰出来装作不认识一样。不过星辰并没有被他的话语刺激到，也没有嫌弃他是农民出身，他大步跑到斗学面前，看着面前这个淳朴的男孩，星辰上前深深地给了他一个吻。然而这一切都被不远处的哲雄看得一清二楚，他不明白一个身份卑微父亲还是自己家仆人的他，怎么会被高高在上的他看中。心情落寞的他选择了默默离开，碰巧走的时候被星辰发现。星辰沿着街道走进一个胡同，在这里发现了被揍得鼻青脸肿的哲雄。原来对面的这群混混看他是个富家子，便准备动手抢钱。哲雄不想自己这狼狈的样子被他看见，想让他赶紧离开。星辰没有听话，拉起地上的哲雄准备离开，可那群混混又怎会轻易放过到嘴的肥肉。星辰气得一巴掌扇在了对方脸上，这却正好激起了混混的怒火。哲雄看到心爱的女人被打，愤怒地从怀里掏出了一把刀子，做事要杀掉他们。星辰看后急忙拦住他，为了防止他犯罪，他紧紧地抓住哲雄拿着刀的胳膊，抓住对方的空档，混混一脚将他踢倒在地。或许是因为刀的缘故，让他们心里产生了一丝惧怕。简单欺负完后，混混们转身离开了这里。哲雄看着面前受伤的星辰，想要伸手去触碰，但又不好意思。他知道现在的星辰已经喜欢上了那个穷小子。此时这边的斗学还在满大街的寻找着两人，星辰试图劝说哲雄回去，但这只会让他更加的难受。最终哲雄独自走回了家里，斗学因为寻不到他们也回到了这里。在房间里他看到了伤痕累累的哲雄，他好心询问对方怎么了，但哲雄却怒吼着让他赶紧走。自尊心太强的他并不想告诉斗学自己是被揍了。白天斗学以星辰为借口将他傍晚约在吃饭的地方，当哲雄按照约定来到这里时，却看到了斗学提着鼻青脸肿的那个混混来到了这里。原来斗学早已从星辰口中了解到了一切，看到混混被抓住还是一副高大的模样，好强的哲雄选择跟他一对一。虽然是个富家少爷，不过可惜的是他的武力还有身体强度并不适合打架。斗学想要去帮忙，哲雄更加来劲，两人在地电闪雷鸣的天气开始了殊死搏斗。最终混混成功制服了哲雄，而且还光明正大的走了。倒在地上的哲雄立马起身，他拿起一块石头向着混混的脑袋就是狠狠的一击。当斗学前去阻拦时，早已为时已晚，看着男人脑袋留下的鲜血，两人这才意识到了不妙。他们急忙背着他前去医院求助，但可惜的是被砸中脑袋的混混最终失血过多，不幸离世。斗学想让哲雄去警局自首，可以想到可能要蹲监狱。哲雄慌张地站起身，立马将责任推卸给了斗学，这一切都是他一手造成的，如果没有他今天带混混过来，就不会有这一切。哲雄拜托着斗学能不能替自己顶罪，他的父亲即将参选国会议员，母亲每天盼望着他望子成龙，他不想成为一个杀人犯。他跪在斗学面前恳求着他能救救自己，并答应他以后会对他的人生负责，等他出狱的时候承诺会让他过上富人的一生。斗学听后心里压抑的情绪终于爆发出来，这些年自己处处让着他，就是因为自己的父亲每次都要逼自己让步，所以他一直活在男人背后，凭什么出身卑微就要处处让他背黑锅。这一次他大声嘶吼地拒绝了。接着少爷一家找到斗学的父亲，女人卑微地跪在男人面前，现在能救他们的只有男人的儿子，虽然男人是他们家的仆人，但出卖儿子这种事情却是怎么也无法让他接受。他挣扎着摆脱两人的束缚，向着门口跑去，怎料厚颜无耻的一家却将门口死死堵住，不断地恳求着男人。父亲仰头哀嚎，大喊着他为什么要做那种事。此时在雨天孤独坐着的斗学终究还是没能逃离一家人的魔爪，考虑到对方一家曾有恩于自己，最终心地善良的斗学顶替哲雄的罪名。第二天警察很快来到了家里，带走了斗学。女神星辰在听到这件事后头发都没洗完就急匆匆地跑了过来，她抓住斗学的衣领哭泣着问他，不是他干的吧？斗学一句话也没说，被警察强行带进了警车，汽车发动，这一去将会是斗学四年的大好青春。山顶藏起来的父亲最终也没有跟斗学告别，只有朴素的母亲一路拼命地在后边追着斗学。不久法庭召开了关于两人的案子，
哲雄因为普通伤人罪被罚10万，而窦学犯下了故意致死罪，即将面临4年牢狱之灾。在被送往监狱的路上，星辰冲了出来，他想和他做最后的道别，哪怕能亲口听到窦学说一句爱你。然而窦学因为不想让他看到自己这凄惨的样子，仍然一句话也没说的上了路。他不想因为自己，从而影响了星辰一辈子的幸福。最终两人的缘分就这样消散了。来到监狱第一天的窦学就遭到了不公平的对待，监狱的老大正是他们失手杀掉那人的哥哥。看到窦学出来，男人立马招呼小弟将他围了起来，拿出刀子就狠狠地捅了进去。众人散去，操场上只剩下了昏迷不醒的窦学。好在一个好心人发现了他，这才将他从死神的手里救了出来。时间一晃已经是4年后了，曾经的富家少爷和财阀小姐全都变了样。少爷的父亲因为参选失败不幸离世，星辰的父亲也因疾病去世，如今星辰成为了电影院的新老板。当哲雄提起窦学这个名字时，星辰的心里不仅泛起了一抹忧伤。是啊，他们已经4年没有见过窦学。这时一支巡查队突然来到了车站，哲雄像是看到了敌人一样将帽子使劲压了下来，简单和星辰嘱咐了几句后便匆忙地逃离了这里。原来哲雄私下参与了一群抗议活动，他们高举反对独裁、支持民主的名号，对着政府门口呐喊着。很快呐喊声招来了一群武装士兵，但凡被抓到的人都将免不了一阵毒打。哲雄在跑进一个胡同后被数名士兵拦下，他们拿铁棍狠狠地敲打着。在送往警车的路上，一名士兵突然救下了哲雄，两人一路逃进了一个隐蔽的胡同。轻松解决掉追来的士兵后，隐藏在面具下的那个人出现在了面前。当看到是窦学时，哲雄还没反应过来就挨了他一个巴掌。曾经的承诺可是在窦学出狱后让他过上富人的生活，可现在的他根本就和普通人相差无几。两人约在一个小餐馆吃饭，现在的窦学成为了哲雄的大哥，他让哲雄准备司法考试去当检察官，因为在监狱里他深刻体会到那些所谓的检察官的厉害之处。说完这些后，窦学转身离开了餐馆。如今不想回家的窦学来到了一个秘密基地里，为首的老大正是在监狱救过自己的大哥，现在的他正跟在男人身边。他们是一个房地产诈骗团队，每个人都有着数次前科，如今的窦学也成为了其中一员。傍晚时分，他还是来到了那个曾让他一见倾心的女孩家附近。从哲雄口中了解到，这些年星辰其实过得并不是很好，自己的姑姑姑父总会以各种理由想要将电影院抢走。看着独自承受下这一切的星辰，窦学的心里同样也十分不是滋味。可如今的他又该用什么身份接近他呢？在这5年里，星辰因为父亲的突然病逝，还有8000万债款需要偿还，如今的他也变成了一个普通女子。为了还清债务，星辰不仅将影院的产权被迫交给了大婶，还将自己卖到了别的影院老板手里。他小心地给老板倒着酒，诚恳地表示自己一定会全心全意帮助他。然而任凭他学识多么渊博，老板却依旧没有选择要他，因为他傲慢的态度让他看不到半点忠诚。说完女人提着包就离开了影院，星辰见后立马冲了出去。这一次他十分卑微，对着女人低下了头，并且提出了对方开任何条件自己都会答应。见他这副样子，女人给了他最后一次机会，他摘下墨镜淡淡地说出了一句话，让他跪下来听他说话。星辰一脸疑惑地看了眼四周，不确信地问了一句，在这里吗？星辰咬紧嘴唇，内心的挣扎终究还是让他选择了妥协。在这大街小巷里，所有人都注意到了那个下跪的女孩，此刻女人的表情看不出是喜悦还是什么。她答应了星辰提出的要求，低价收购他们的剧场，让她在自己手下干活。不过她干的并不是普通员工的活，而是女佣。对于这些无耻的要求，星辰全都答应了下来。现在的她根本没有资格跟对方讨价还价，知道她现在没有住的地方，老板便给她租了一个房子，只不过里边的东西杂乱无比，空气中还伴有阵阵腐臭。这并非老板故意为难她，而是为了锻炼她成为自己最得力的助手。临走前，女人不仅让她成为了自己的职员，还将自己分公司老板的职位也交给了她。见她衣服有些破烂，顺便拿了些现金出来。鞠躬送走老板后，星辰并没有察觉到前面还有个人正背对着自己，他便是穷小子窦雪。曾经的两人关系如此密切，如今自己有了案底，他已经没有任何脸面去面对那个曾为自己一片痴情的女孩了。晚上他拨通了附近的公共电话，此时屋内的星辰正在打扫着卫生。当接起电话的那一刻，对方却没了动静。窦学一句话也没说，只是安静地听着星辰的自言自语。挂断一个电话后，窦学又拨通了第二个，不知情的星辰见对方毫无回应，以为是骚扰电话，便直接破口大骂起来。说起话来还是和之前一样难听，不过在窦学眼里，能再次听到星辰的声音，这一切都值了。再次挂断后，窦学回到了自己现在住的地方。如今的他成为了诈骗团伙的一员，他将一张明信片交给了大哥手里，那人正是星辰的刁蛮大婶。窦学将他们描述的十分有钱，想让大哥几人将他们的钱全都骗出来。男人正愁没钱，看到如此有钱的大婶也是动了心。他们伪造了一栋豪华公寓的房地产，谎称自己要去国外，要低价出售这套房子。夫妻俩看到这么便宜的房子，同样也是心动不已。
这天上掉鸭子的事可是不赚白不赚。于是他们分别用千万现金和星辰的剧场房地产和诈骗团伙完成了这次交易。回去后的几人立马收拾行李，提着一袋又一袋的现金准备跑路。在离开前，窦学向大哥要到了剧场的房地产，考虑到马上就要远走国外，大哥一脸高兴地送给了窦学，并表示从今往后就各走各的，立马撇开了关系。可就在四人提着大包小包的准备离开时，却被一群身穿西装满脸凶神的恶霸们拦住了去路。原来对方曾是大哥旧识，从小弟口中知道男人大赚一笔后，便带领一群小弟无情地劫走了现金。转头离开前，窦学的出现再次引起了他们的注意，为首的老大一把揪住他的衣领，态度十分嚣张地警告他把刚刚赚取到的千万元交给他。见他不说话，直接派小弟搜起身来。此时的窦学还只是诈骗团伙的一个小成员，在被搜去那张产权证后，窦学的眼神突然变得不一样了。他最后警告了对方，产权证留下，钱他分文不要。男人听后像听到什么笑话一般，不停地挑衅着他。终于窦学被逼急了，他一把抓住挥来的胳膊，反手就是狠狠的一记勾拳，头目被打倒在地后，窦学又转身对付起了那群混混。要知道在这之前，他不仅是个学霸，而且还是位打架高手，对付起这几个混混来简直不要太过轻松。随着最后一个人的倒下，刚刚还嚣张的老大立马害怕的将头缩了起来。拿到那份产权后，窦学告别了那四个骗子，或许是亲眼目睹了窦学的厉害，为首的老大立马变了态度，一路跟着窦学回了家，甚至还将老大的位置让给了他。而在另一边，刚刚被他们骗过的两人正拿着假的房产证讨要房子，在得知自己手里的那份是赝品后，两个人可是想死的心都有了。晚上告别四人后，窦学回到了五年前的家，母亲和妹妹老早做好了饭在家等着，当年逼他替富家少爷去扛下罪名的父亲并没有出现。吃饭的时候，学习很好的妹妹一脸委屈地告诉了哥哥，自己现在已经退学去厂子工作了。窦学不明所以地看向母亲，女人没有说话，妹妹再次开口说道，是父亲让她不要继续学习，要用自己的双手去挣钱。见她还要说话，母亲急忙夹起一个鸡腿塞进了她的嘴里。窦学感到万分无奈，他不明白父亲为什么这般顽固，然而母亲却告诉了他，在监狱的时候，父亲为了给他一些零用钱，就从这里一路走到了光州，足足走了两天两夜，连返程的车票和饭钱全都给了他，回来后就晕了过去。母亲希望窦学不要太怨恨自己的父亲，然而此时的窦学一想到父亲当年懦弱的样子，还是气不打一出来的离开了这里。出来后的窦学生活大概往常，同样当初的富家少爷哲雄过得也并不是很好，父亲在当初参选议员意外离世后，如今的政府成为了独裁专政，他加入到了反对独裁的抗议行动中，一群热血青年共同聚集在这里。不过哲雄的身份并不简单，他其实是被独裁政府打进去的卧底，如果任务没有完成，不只会遭到对方的一阵毒打，自己的家人还会受到生命威胁。这一次黑衣只给了哲雄三天时间找到照片上的人，被迫无奈的哲雄只好答应了男人的要求。第二天他重新回到了那群学生群里，没想到当晚图片上的目标人物出现了。然而还没等哲雄汇报情报时，一群警察就突然闯了进来，他们抓住四处而逃的学生就是一顿毒打。哲雄跟着大部队从二楼跳了下来，腿不小心崴伤了，目标人物并不在这里。看见警察过来，哲雄舍弃了他们，一路拼命地向着外边跑去。在逃到一个角落时，黑衣人打开了车灯，告诉了几人哲雄是他们的人。此时的哲雄异常的愤怒，他抓住男人的衣领质问着他为什么要跟踪着自己，怎料男人却突然从怀里掏出了一把手枪，枪口顶在了脑袋上。哲雄只能放弃挣扎，不过他也并没有告诉对方目标人物已经出现，学生那里回不去了。哲雄只好回到家里，碰巧遇见了窦学。窦学对于这个没有血缘关系的弟弟还是十分照顾的，虽然当年是弟弟杀了人自己顶替进去，但念在他们一家曾照顾了自己一家，过去的仇恨也便烟消云散。两人在胡同里走了很久，在快要到家时，目标人物竟然带人围堵在了前边，是唯一没有被抓的女学生告的状。他看到了哲雄被偷偷放了出来，此时的窦学并不知道什么情况，哲雄不想被窦学知道自己成为内奸的事情，便找了个借口跟着几人回去了。到了第二天，迟迟没有等到哲雄回来的窦学感觉到了一丝不对劲，他来到了哲雄曾经来过的地方，当看到一群学生堵在楼道后，更是察觉到了异样。此时楼上的学长还在逼哲雄承认一切，楼下的窦学猜到哲雄可能出了事情，立马推开前面的两人冲了上来，在经过二楼时又被楼上的众人堵住，他们拿着棍子威胁他，然而窦学根本没有去听，他单枪匹马的跟数位学生战斗在了一起，自己被揍得满身伤痕，但他依旧没有放弃抵抗。在用灭火器阻碍他们视线后，满脸是血的窦学终于来到了二楼，他再一次的和那群人战斗在了一起，或许是不想看到更多同伴受伤，男人最终放了哲雄。回去的路上，瘸腿的哲雄问起了哥哥窦学为什么要自己一个人冲进来，窦学却说你欠的债还没有还完。回想起曾经的点点滴滴到现在的这种局面，哲雄无助地坐在地上，他哭着跟头喝说自己并没有出卖他们。其实最懂哲雄的还是窦学，
从他的表情能看出，哲雄说的都是真话。窦雪走到弟弟面前，蹲下了身子，让他爬到自己身上。窦雪艰难地背起哲雄，哲雄紧紧地抓住哥哥。临近黄昏的下午，哥俩向着家的方向一步步走去。微风萧瑟的晚上，窦雪紧紧躲在柱子后，看着面前陷入伤痛的星辰，他的心里十分不是滋味。此时的星辰还在怀念着过世的父母，如今的他除了和普通人一样外，还欠下了一屁股债。唯一支撑自己到现在的，便是手里这一张又一张被退回来的信封。他大喊着窦雪的名字。在他进监狱的这段期间，星辰每写一封信就会被退回来。他不明白当初两人如此的相爱，为什么会变成现在这种局面，甚至就连窦雪到现在出没出狱，他都一概不知。望着前方无尽的黑暗，星辰万般无奈地从座位上站了起来。此时的他也想通了一个道理，与其看到对方没出息地活着，倒不如分手。后边的窦雪始终没有和他相认。回想起在监狱的时候，那时星辰的父亲曾来找过自己，他想让窦雪放弃星辰还他自由，这是男人最后的心愿。这一芥蒂让窦雪始终不敢踏出一步。回去后的他遇到了自己的小弟们，从他们着急的样子，窦雪知道四人中的大哥被人抓走了，抓去的人正是前不久自己刚教训过的混混，并且对方还只让他一人过去。听到这些的窦雪立马找到了当初在监狱关系最好的三人同伴，得知他要独闯虎穴，自然不会同意。对方人那么多，而且实力排名还是帮派前五，窦雪自己去无疑是去送死。这时四人中懂兵法的黑哥提出了一个建议，前去投降并且尊对方为大哥，但自己的身份不能成为小弟。随后窦雪独自一人来到了对方的地盘，小弟将他带到了大哥面前。大哥看到窦雪似乎有些欣赏，毕竟25岁就能成为大哥，看来也并不简单。在对方拿起武器准备动手时，窦雪提出了成为一家人的主意，接着自己的兄弟就从外边提着一个箱子带到了黑老大面前。可当他们打开箱子时，却被里边的两张现金逗笑了。窦雪这时跪在黑老大面前解释道，这是他们昨天在球场用黄牛票赚取到的所有钱，以后成为一家人，他会将所有的财产一人一半。黑老大不禁拍手大笑起来，他可从未看过有人有如此胆识，但他可不是个傻子，一眼就看出了窦雪接近自己的目的，敌人留在身边日后肯定会捅自己一刀。看出气氛的尴尬后，窦雪也不再隐藏实力，站起身跟周围的人拳打脚踢起来，来到那个箱子面前，下边是事先藏好的催泪弹，丢出两枚后，毫无防备的众人被熏得够呛，完全失去了作战能力。混乱中，窦雪和胖子一个带一个的逃了出来，他们将黑老大带到了一个安全的地方。窦雪将烟递到了男人面前，但他却丝毫不领情，还口出狂言的发誓一定要干掉他们。谁知窦雪等人接下来却做出了一个令人十分震惊的举动，他们依次跪在黑老大面前向他表示了忠诚，刚刚的承诺还生效，以后他们会像一家人一样，而且自己还会帮助他称霸天下。黑老大被窦雪说的有些心动了，同样看出来了窦雪的忠心，犹豫再三后，男人还是接纳了他们。于是窦雪成为了黑帮老大的二把手，不仅手下300号人任他差遣，就连资产也瞬间暴涨了1000倍。如今的他再看到曾经欺负过自己的混混，原本恭敬的语气也变成了挑衅，而窦雪只是简单的说了句话，就让几人十分狼狈的离开了此地。为了收买人心，他出手就是两辆豪车。这天晚上，窦雪收到了黑老大的指示，让他们去正在拍戏的场地，将漂亮的女主请回来一起喝个酒。几人嫌过程太麻烦，直接干脆的闯进了拍摄现场，拉着女主一路向外走着。就在准备返程时，窦雪怎么也不会想到的是，这个正在拍戏的剧组其实是星辰合作的一方。当他急匆匆的来到现场时，终于看见了面前这个许久未联系的负心汉。当听到小弟喊窦雪叫大哥后，他这才明白，如今的窦雪已经成为了混混。他不确信的质问起窦雪确认自己的猜想时，当听到确切的答案后，狠狠的扇了一个巴掌。此刻周围的人全都被这一幕吓得瞪大了嘴巴。两人走进一个小屋，星辰问他为什么要一直躲着自己。窦雪想到星辰去世的父亲曾对自己说过的话，他不敢此刻去拥抱面前的挚爱，只能说谎自己就是不想见他。现在的社会只有成为大盗才能让人畏惧，弱者只会被欺负。星辰目不转睛地看着面前的窦雪，他好像变了，变得十分陌生。窦雪狠下心来率先离开了这里。伤心的星辰找到了和窦雪关系好的哲雄，在一口气喝完四瓶白酒后，他将自己和窦雪的相遇告诉了哲雄。如今的他已经成为了混混，他拜托着哲雄让窦雪回心转意，不要再去成为地铁流氓了，现在只有他能帮助窦雪了。此刻喝完酒后的星辰又十分心疼起窦雪来，然而他却并不知道面前的这个男人其实也是爱着他的。哲雄试图让星辰忘掉窦雪，他却不认命地再次问起了当年的那起杀人案。哲雄不想告诉星辰窦雪是替自己进的监狱，只好谎称当年是窦雪为了替他教训欺负过他的混混，才失手误杀了那个人。听到这一切的星辰无助地靠在墙边，失声地大喊着。此时在另一边的窦雪也正忧愁着喝着烈酒，回想起白天星辰骂自己的场面，痛苦之意更加浓烈起来。第二天，哲雄来到窦雪的地盘，两人坐在一起，
本以为他会劝说窦学回心转意，谁知他非但没有将星辰的话告诉他，反而公开摆明自己要竞争星辰。既然窦学说明要放弃他，那他就可以光明正大的表白星辰。窦学听后笑了起来，以为他是在开玩笑，不过笑完又严厉警告他，他也没有资格和星辰交往，同为社会的渣子，他跟自己一样没有那个资格。谁知哲雄听后立马变了脸色，大骂了几句后甚至还生气的离开了。时间来到一年后，如今的窦学已经深受黑老大的重视，在他管理的地区都十分稳定，但曾经欺负过窦学的那个人却管理得一塌糊涂。窦学这时向大哥提出了自己接管男人手上地盘的想法，男人气得立马起身准备和窦学打架，好在老大及时阻止了这场闹剧。在男人走后，窦学这才说完了没有说完的话，既然是一家人，他选择将自己管理完的地盘和对方互换。老大听后这才明白，原来自己也冤枉了窦学。这边的窦学开始混得风生水起起来，同样在司法院里，哲雄按照约定顺利地成为了检察官，星辰过来表示祝贺，就连哲雄的母亲还有窦学的父母都过来了。可奇怪的是，在看到哲雄成为检察官后，窦学的父亲居然无比激动地握住了他的手，窦学的母亲竟然泪流满面。此时哲雄全然没有注意这些，目光反而看向了另一处。回到车里，哲雄向窦学炫耀起自己成为了检察官，窦学从怀里掏出了一沓厚厚的现金，让他去跟朋友们叙叙酒。然而哲雄在接过现金后，却说出了一个令人十分气愤的话，他说过星辰会成为自己的女人。时间回到过去，同住一个屋檐下的富人家找到了给自己家打工的男人，因为儿媳的身体怀不了孩子，老人家用尽最后一丝力气恳求着窦学的父亲，如果他们的二胎是儿子，希望他能成为自己的养子，这样的话自己死后就会有脸去面对祖先了。男人听后陷入了犹豫，在恩情和亲情面前，他终究还是选择了前者。然而即便男人都答应了，对方的儿媳却又提出了一个条件，既然对方都成为养子了，那孩子就归他了，只要生下来的是儿子，他们就是孩子的亲生父母。此刻一家人全都看向了男人，男人还是低头答应了下来，并表示自己会将这件事埋在心里。身为他们家的仆人，老爷子又对自己一家有救命之恩，这让窦学的父亲又能有什么办法呢？回到家的他将这件事告诉了妻子，甚至还在为自己的软弱找借口，直到现在还在感谢对方一家的恩惠。如果二胎是儿子的话，那他将会享受到富人家的待遇。时隔数年，贫困出身的穷小子如今成为了黑帮老大的二把手，而富人家出身的小少爷也顺利考上了韩国的检察官。两兄弟完全不知道对方是自己的亲兄弟，甚至弟弟哲雄还在跟哥哥窦学争抢着同一个女孩。傍晚，哥哥窦学这边收到了老大的任务，一群人在车上换好衣服，每个人都拿着一根铁棍，在警察的说明下，此次行动的目标就是要抓获照片上的男人。从名牌大学毕业后就带领一群劳动者开始了抗议活动，还把公司给搞垮了。当看到这张照片时，窦学愣神了，中间的女孩不就是自己的妹妹吗？回想起之前妹妹曾跟自己说过要来首尔工作了，没想到居然做起了这个。如今的窦学可是清楚的明白，政府现在打的就是他们这群出头鸟。窦学心里十分了解他们为什么要抗议，独裁政府是任何人都想推倒的，可如果在没有绝对实力面前，所谓的拉帮结派根本毫无作用，他必须在那群人找到妹妹前提前带走她。很快，和窦学一直作对的阿仔抢先一步闯了进来，他所率领的那群小弟们抓住工人们就是狠狠地暴走。此时里屋听到动静的几人刚探出头，意识到不妙后又急忙地逃了出去。窦学看到自己妹妹就在里面，紧紧跟了过去。在逃到一个仓库时，抗议分子被窦学几人团团包围，他挥拳打倒两人，又上前抓住了男人的衣领。妹妹失声大哭的极力阻止他，但此时已经来不及了，阿仔那群人同样也来到了这里。为了不让妹妹受到伤害，窦学狠心地推开妹妹，给了男人重重的三拳，随后亲自将他交给了警局，为的就是换取到妹妹的自由。然而哥哥做的这些在他看来却充满了恨意。回到家，窦学想让他老老实实待在家里，可妹妹却用着极端的语气训斥着窦学，骂他是地痞流氓，是黑心老板的走狗。随着争吵声越来越大，屋内的父母也引了出来，两人出来就看见了窦学扇了妹妹一个巴掌，妹妹终于安静了下来。当父母过来时，窦学并没有告诉妹妹做了什么，而是告诉两人自己会出钱让妹妹继续上学，随后又从车里拿了两份礼物交给母亲。一旁的父亲却一把夺过礼物将其扔在了地上，质问他最近到底在做什么。窦学直接说了自己成为了混混，父亲一脸生气的就要打他，母亲一把拦住他。看着面前的父亲，窦学悔恨的流下了泪水，这一切都是他造成的，如果不是他当初让自己放弃学业，让自己替别人进监狱，能有今天的这种局面吗？如果不是这样，现在的他早已凭借全校第一的成绩考上了大学，而不是成为了黑帮的一个混混，所以他才最没有资格训斥自己。说完这一切后，窦学坐车离开了这里，父亲蹲在地上无助地擦着眼泪，不知是后悔还是无奈。而在另一边的哲雄却过着和窦学截然相反的日子，不仅成为了检察官，
今天的他还将对星辰进行告白。面对着检察官的告白，星辰礼貌地拒绝了，他的心已经给了另一个人。即便现在的他已经和那个人不再联系，但心里却依旧存在他的位置。他不想让现在的两人关系变得尴尬，只好谎称有事准备提前离开。可在起身的功夫，哲雄又不服输地问起了他到底输在了哪里。星辰不想打破现有的朋友关系，用下次在一起喝酒的说法间接告诉了他，他们俩并不合适。这边哲雄告白失败，另一边的哥哥斗学却是在安排自己的大哥，让他带着自己从星辰婶婶夺来的剧院产权证送给星辰现在的上司，并且还投入了大量巨资支持影院。可就在三人交谈甚欢时，女人突然收到了女儿的来电，刚刚有一群暴徒闯进了他们家，将刚刚回来的星辰劫走了。收到信息的两人最先赶了回来，看着家里的一片狼藉，对方是谁都一概不知。斗学收到大哥消息后，也是急忙开车来到了这里。大哥以关心他的安全为由来到了现场，没一会对方来了电话，原来是和自己一直有过节的其他剧场老板，他让女人将之前自己打赌输掉的影票全都还回来，并且还要将解约合同拿来，不然的话就将星辰撕票。女人听后瞬间换了态度，她用强硬的态度告诉了男人，自己不会按照他说的，更不会听他的话，至于星辰的死活他才不会去管。挂断电话后，男人瞬间恼羞成怒，本想上前教训一下星辰，结果还被踹了一脚。胆小的他立马招呼小弟清扫卫生，准备离开这里。这其实是女人的将计就计，抓住对方胆小的弱点，用强硬的语气让他短时间内不会做极端的事情。大哥听到这些后迅速来到斗学身边并告诉了他，不过眼下他们其实还有一件更重要的事要去处理，那便是一直和自己作对的阿仔势力，这几天已经在背地里偷偷陷害栽赃他们了。如果再分神去寻找星辰，那么他们的实力就不足以对抗他们，但此刻的斗学却管不了那么多，他让大哥将所有兄弟全部召集，准备去寻找星辰，至于阿仔那边他会另想办法。很快所有小弟收到大哥的指令全都出动，基地里只剩下了关系最好的那两人。没一会一通电话打来，是家里的，自己的妹妹又从家里逃了出来，这下斗学只能亲自前往寻找了。他来到了妹妹好友家，询问得知没看见后，塞了很多现金给他，希望看到他能让他赶紧回家。之后斗学在回去的路上就被阿仔势力盯上了，对方前后夹击将他们的车辆别在中间，数十名暴徒拿着铁棍对着几人的车疯狂地敲打起来。为首的阿仔一脸兴奋看着斗学，今天将会是斗学的死期，从今往后他将接替他所有的势力，一人跟着老大。斗学笑笑不说话，战斗的开始从玻璃的破裂正式来袭，三人赤手空拳地跟着暴徒们战斗，铁棍敲击带来的痛感根本无法招架，跟在斗学身边的两个小弟很快被打倒，只有斗学还在顽强地和他们对抗着。在被一次次击倒后，斗学又一次次地咬牙站起，直到对方的铁棍狠狠地敲在了脑袋上，一瞬间将斗学打晕了过去。就在对方准备拿刀子捅死他时，大哥终于带着老大来到了这里，阿仔吓得刀子都掉在了地上，上来就被奖励了一个大比斗。看到受伤严重的斗学几人，老大让他们赶紧送去医院，随后又狠狠地给了阿仔一个巴掌。回去的路上，四人突然放声大笑起来，原来这一切都在斗学的计划中，大部分兵力都去搜寻星辰了，那么他们只能将希望放在老大身上了。这边最先回去的阿仔又拿出事先做好的假账本，告诉老大里边都是斗学私自偷吃的钱。老大看后倒没有多想，可阿仔却又夸张地说起斗学，扬言那小子要壮大自己势力砍掉他一条腿。老大彻底怒了，碰巧斗学两人也回来了，看着掉在地上的假账本，斗学早已派大哥调查得一清二楚。随后他又叫来了四个诈骗小弟，他们可都是韩国顶尖诈骗犯，识别一个账本的真假可是简简单单的事。对面的两人听后瞬间慌了，阿仔让他们赶紧滚，老大却开口阻止了他。没一会小弟从账本的手法果然发现了端倪，说出了账本种种作假的手法。跟在阿仔身边的胖子看见形势不妙，急忙跪在地上承认了一切，这一切都是阿仔干的。恼羞成怒的老大感觉自己被猴耍了一样，气得一脚又一脚地踹在他的肚子上。看在他跟在自己身边这么长时间，老大最终给了他一条生路，但他要永远消失在自己面前。另一边，星辰则被对方带到了一家废弃工厂，看见对方迟迟不来电，男人貌似也有些生气了。没有办法，斗学只能去找弟弟哲雄，将星辰的事情告诉了他，让他用他的势力去找。哲雄有些不解，斗学却说出了一个他最痛恨的部门，安琪部，那个曾将自己安排成内奸的部门，现在只有那个部门才能在最短的时间找到星辰。于是弟弟哲雄只能选择向自己最讨厌的人屈服，这一跪将会代表着哲雄成为了独裁政府的走狗，可如今也只有他们信息最发达的安琪部才能找到被绑架的星辰。男人打给老大，最终同意了他的入伙。另一边，此时的星辰被五花大绑在了一个废弃工厂，为首的剧场老板再次对星辰老板打去电话，如果不将剧场解约合同拿过来，就会让他永远看不见明天的太阳。挂断电话后，老板陷入了犹豫，一个跟自己毫无血缘关系的员工，自己凭什么为了他将剧场赔出去，
在利益和人性的不断徘徊中，老板最终还是将合同盖下了印章。同一时间，这边的斗学也收到了哲雄的来电，他们已经找到了星辰的下落并报了警。没一会，数辆警车出动，将工厂团团包围。看到面前警察手里的枪，小弟们瞬间手足无措起来。这时哲雄开车最先赶来，当走进工厂看到里边的星辰后，一脸愤怒的转身和对方殴打起来。老大害怕的不断将小弟向外推过去，哲雄不停地解决着一个又一个。当男人被警察擒获时，哲雄走到星辰身边开始为他松绑。星辰显然没有想到是哲雄来救自己，哲雄说自己是联系了部门找到他的，并没有提到是哥哥斗学跟他说的。说完又猛地用力将星辰抱在了怀里。星辰有些受不了他的突然袭击，礼貌地推开后，转头看向了前方被带走的老大，加速跑过去，一个飞踢踹过去，解了自己被绑的心头大恨。如今剧场老大被抓，星辰就可以接手他名下剩余的剧场，总体来说还是不错的事情。远处的斗学四人站在很远的位置，正注视着前方的一切。出来后的星辰突然有种劫后余生的感觉，他抓住哲雄的衣领想要冷静一下，哲雄不知是有意还是故意，在伸手抱完星辰后又拉住了他的手，准备上前亲吻他。斗学不敢继续看下去了，好在星辰躲了过去，但哲雄又不服气地抓住星辰的手，似乎想给远处的斗学看看自己现在跟星辰的关系已经十分密切了。不过说着说着，星辰又推开了他的手，直到最后目送两人坐车离开，斗学始终没敢勇敢地向前踏上一步。回去后的星辰来到了大家身边，现在的他能力已经十分出众了，车社长不想和他为敌，想要将他收做自己的女儿，以后他的所有将会是星辰的。听到此话的星辰一时间愣了神，不知该说些什么。白天，哲雄的上司找到了曾经跟他们一家关系最好的斗学一家。男人先是跟对方说出了哲雄成为了检察官的事情，随后以调查关系为由，想从女人嘴里打听哲雄跟他那已故父亲的关系，问他是不是崔家的人。见女人扭扭捏捏的样子，男人似乎有些怀疑。不过就在这时，女人的丈夫回来了，男人开口就承认了哲雄是崔家的人。看他强硬的态度，男人只好选择了暂时离开。夫妻俩回到屋里，两人开口就发生了强烈的争执，因为哲雄其实是他们的儿子，斗学和哲雄都是他们的骨肉，如果哲雄的真实身份被发现，将会对他造成多大伤害。男人开口怒骂起妻子，这个秘密已经藏了十几年了，只要他们不说就没人会发现。可对于一个母亲来说，看着哲雄叫了别人十几年母亲，他的心里又何尝不难受呢？这边的男人回来面见了上司，原来是男人让他去打听的。听到手下说出的疑点后，男人让他去哲雄父亲生前婚前接受治疗的医院前去查查，看得出来男人好像和哲雄一家也有一些摸不透的关系。这边在部门下班后的哲雄找到了哥哥斗学，两人约在了一家餐馆吃饭。哥哥不知道他要做什么，但哲雄却说今天会有另一个人请他们吃饭，可斗学并不想吃如此豪华的大餐。就在起身准备离开时，那个曾让他一见倾心的女孩出现在了面前。斗学不想让对方嫌弃自己肮脏，想要提前离开。星辰死死地站在门口，他并不在意斗学是个混混，现在的两人虽然没有了恋人关系，但星辰心里有的却是满满的同情。尴尬的场面被一旁的哲雄打断，三人时隔五年再次聚在一起，看着桌子上的饭菜，哲雄回想起了那时还在上学的他们，从最初稚嫩的少年到现在的饱经风霜。哲雄不断说着过去，不过星辰的目光却一直盯着一旁正在喝酒的斗学，拿起筷子不断夹着肉给他，感受到星辰还有着对自己的爱意。斗学实在没有脸继续吃下去，在他看来，星辰和哲雄的这顿饭就是在施舍他这个可怜人。斗学起身将一张饼塞进自己的嘴里，转身准备离开的时候，弟弟哲雄意外地说出了一件事，在星辰被绑架的时候是斗学将信息告诉自己的，所以自己才能迅速找到他。星辰在听到这句话后，心脏突然跳得非常快，原来那个负心汉心里还一直装着他。斗学打断哲雄的谈话，让他不要继续说下去了。星辰却开口询问道，这一切是真的吗？斗学谎称他是在乱说，其实乱没乱说，星辰看他的样子就能发现。这时说完话的哲雄又站起了身，当着哥哥斗学面宣布自己也要重新追求星辰，他不想当个卑鄙小人一样，这次他会赌上自己的人生。斗学听后气得一把抓住哲雄的衣领，坐着的星辰同样也将手中纸巾丢了过来，自己又不是货物，凭什么自己就一定要答应他们呢？星辰气得当场离开了这里。哥哥斗学再次警告哲雄不要再开这种玩笑了，然而哲雄这次却是铁了心的要跟他竞争，他要让星辰变成自己的女人。最后斗学也离开了那里，一场饭局就这样以不愉快的方式告别。晚上回到家，身后的星辰突然推门而入，吓了斗学一跳。不等斗学说话，星辰揣着兜子径直走了进来，他饿了想让斗学做点饭给他吃，然而斗学却直接从屋里拿了一些咸菜和馒头出来。星辰嫌弃的不行，让他去屋里煎个荷包蛋，斗学却说家里没有那个东西。不过好在斗学寄宿的邻居大婶做了一顿丰盛的饭餐，还夸赞着哲雄新找的女友漂亮极了。这边的两人边吃边喝起来，另一边还在等星辰吃大餐的哲雄却孤苦伶仃地独自坐到了黑天，
回到斗学这边，此时的星辰因为喝得太多，已经醉晕在了地上。看着面前自己喜欢的恋人，斗学终于勇敢地迈出了一步，他抱起醉酒的星辰，将他带进了屋里。第二天，星辰醒来时发现自己还在斗学家里，打开门看到外边的斗学正在洗着盘子。此刻的他十分享受这种感觉，这是哲雄给不了的。喝过斗学递来的水后，星辰突然问了一句，昨晚我们有一起睡过吗？听到此话的斗学立马慌张地解释起来，自己可不是他想的那样。不过星辰却是无所谓地说道，晚上直接进来睡就好了，自己又不会吃了他。在送星辰回家的路上，星辰突然亲了斗学一口，就是这一瞬间，却被身后跟来的哲雄看见。看到两人如此的亲密，哲雄瞬间有了一股挫败感，看着憨憨斗学被吓走的样子，此刻的星辰多么的希望他能像五年前一样大胆地喜欢着自己。这边逃走的斗学回到了小屋，此刻的他还没来得及享受和星辰在一起的美好时光，又受到了黑帮老大的指使，让他带领小弟们将一片地区的钉子户全部赶走。斗学心里是十分不愿的，这也是他不敢和星辰在一起的原因，因为他以后要做的事并不会像他想的那样。很快，几人全副武装的拿着棍子就冲了进去，对着老旧的房子就破坏起来。在这和居民殴打的过程中，斗学并不知道他们的一举一动都被别人清楚地拍了下来。于是与星辰的第二次见面，星辰泼了他一脸冷水，还骂他是个臭流氓。他拿出哲雄给他的照片甩在斗学面前，斗学擦干脸上的水渍，拿起那张照片，这正是前不久他带领一群小弟强行和一群钉子户居民打架的场面。斗学勇敢地承认了这一切，听到答案后的星辰大失所望。斗学转头看着坐在一边的弟弟哲雄，质问着他这张照片从哪里来的，弟弟却谎称是有人举报拍下的。斗学没再理会他，反而说起了星辰。星辰微微叹气，但并没有教训其斗学，他知道这一切都是哲雄故意让他看到的。走之前，星辰失望地扫了一眼斗学，两人谁都没有说话。一旁的哲雄更是没想到星辰一眼就能看破他的坏心思。直到等到他们离开，斗学皱起眉头地坐了下去，他让哲雄考上检察官可不是这样针对自己的，为了和自己争夺星辰的芳心，却用出了如此卑鄙的手段，那并不是爱，而是贪心。斗学走后，从哲雄的表情不难看出，他并没有将斗学的话完全听进去。这边回到黑帮的斗学，不仅失去了女神的喜欢，还遇到了一个更大的问题。在欺负完那群钉子户后，老大这边如愿得到了一笔不菲的利润，但做了这么多违背了自己本心的事，斗学得到的却仅仅只有几百万韩元，这些钱可是连给兄弟治病的钱都不够。很明显，他们辛苦拼下的血汗钱全都被面前这个曾一起结拜的大哥吞下了。跟在斗学身边的兄弟同样也气愤起来，在这一刻，他们几人和老大开始有了冲突点。男人走后，斗学将自己的那一份也拿了出来，让他们先去给兄弟们看病。这时，大哥派兄弟找来了银行柜员，从他的口中了解到，他们的老大将整整5000万韩元存了进去，而他们的手里却只发到了不到100万。几人在吃饭的时候，寸头想让斗学将老大干掉，他们几人都会全力配合，但斗学心里却最看重的是情谊。对于几人的提议，他提出了反对，这下就连和兄弟之间的关系也出现了裂缝。同样在另一边，独裁政府的司令派黑衣也取来了一份重要文件，那便是关于哲雄父亲生前的一份报告。报告显示的正是男人患了终生无法生育的功能，这就代表着现在的哲雄并不是他们俩的孩子，这让男人甚是高兴。回想起在许久之前和哲雄母亲在一起过的画面，在他认为哲雄正是自己的儿子，他找到哲雄母亲，看到自己的初恋，男人将他约在了家里吃饭。或许是考虑到想等秀珍亲口说出哲雄是他们的孩子，他并没有立刻说出自己调查哲雄的事情。不过在饭后，他向秀珍再次表达了自己的爱意，秀珍听后自然是十分乐意。于是在当晚，两人发生了一些不可描述的事情。第二天，在男人走后，秀珍又立马找到了当年村里的接生婆，给他塞了一大笔现金，如果有人问他，就说当年是他亲自给秀珍接生的孩子。随后又找到了医院的院长，将那份报告还有一笔钱塞了过去，跪在地上装成可怜的样子，祈求着院长如果有人询问这份报告的真假，就说这是真的。原来真正无法生孩子的是他自己，而哲雄也是当年自己从穷人家要来的，知道这件事的也只有他们三人。没一会，秀珍叫来了两人，同样也用了之前的办法让他们要守口如瓶，但女人的态度却让他感觉到了一丝威胁。窝囊的男人立马制止妻子，随即向女人表示他们一定会保密到底。在两人走前，秀珍不放心地叫住了他们，知道他们现在缺钱，秀珍让穷人家的母亲去学车，自己会给他钱让他到时候为自己开车，说是开车其实就是为了监视他。出来后的女人忍不住地吐槽了几句，身后的男人听后却十分害怕，看了眼四周，接着严厉地训起了妻子，生怕哲雄的秘密被别人发现一样。而在另一边，此时的黑帮里却发生了一件大事，斗学被手下最信任的兄弟背叛了，不仅带人端了帮派的老窝，还被最好的兄弟打得昏迷不醒。这一切的发生还要从白天的一个女人说起。这天下午，
帮派里到来了两个大人物，一个是掌管警局的老黑，另一个则是独裁政府派来的吴组长。此时的窦学还并不认识他，可吴组长看他的眼神明显变得不一样了。为了招待好这两个大人物，老大特意找到了一位当红演员，为了和他们搞好关系，就连导演都是亲自拽着不愿意来的颜珠过来。面对着男人的苦苦哀求，颜珠更多的却是抗拒。窦学身边的大哥看不下去了，在男人挥出巴掌的那一刻抓住了他，随即告诉颜珠让他离开这里。屋里的老大见迟迟没等到，便出来询问，男人立马指向了大哥，大哥急忙上前道歉，但换来的却是老大重重的一击，甚至还用脚狠狠地踩着他的大腿。窦学上前企图制止，但此时利益熏心的老大却早已将所谓的兄弟情谊抛之脑后，打完他后命令他赶紧去将女孩抓来。就在准备扇下去时，大哥从地上站起制止了他，这才是真正的兄弟情谊。身后的小弟看到两人被欺负，同样也是恨得咬牙切齿，但男人似乎还并不过瘾，他让窦学亲自来打他的大哥，轻轻捶了大哥胸口，让他下次好好工作。老大看后抓住大哥的衣领又是一击，这一下算是彻底点燃了窦学的怒火。就在场面即将不可挽回时，跑出去的颜珠又回来了，他不忍大哥被欺负，还是选择回到房间给他们几人献着歌曲。不过在唱完一首歌曲后，颜珠却当场选择了退出演艺圈，话筒一甩，威武霸气的离开了这里。出来后的他找到了救自己的大哥，两人约在一起喝起了烈酒，吃起了炸串。颜珠看着面前被揍的他，心里不禁产生了一种别样的情感。这边在颜珠走后，老大独自留下给吴组长道起了歉。吴组长示意男人坐下，他今天来的目的其实是想让他们帮派直接参与接下来他们往后的开发土地计划。老大听后眼睛瞬间直愣，可却有一个难题摆在了面前，他们的资金还达不到要求。吴组长看出了他的为难之处，表示他们只要出 20% 的资金就足够了，其余的他们来负责，股份六三分，至于多出来的一股用来洗钱。很快双方谈的合作达成一致。在告别两人后，老大转头看向了窦学几人，心情大好的他向他又道起了歉。但在窦学向老大询问刚刚两人来这做什么时，老大却并没有告诉他们这次合作的事情。不过好在窦学早已派小弟提前放置了隐蔽的录音器，当几人听到老大他们的合作内容后，寸头气的再次鼓舞几人，想让他们夺走老大的位置。窦学和大哥两人陷入了为难，因为一旦动手，很有可能会遭到吴组长为代表的韩国最牛的中情局的疯狂报复。另一边，在巨大诱惑面前，老大找到了当初被自己赶走的小弟，在得知他最近在地下搞假药生意后，当即表示自己也会全力支持他。小弟并不知道这都是老大在利用他而已，那所谓的 20% 的资金，单纯他一个帮派还凑不够，他必须要不断的拉人入伙。小弟被大哥的假真情成功的骗到。回到窦学这边，也不知他们几人是在演戏还是真实的，窦学当着所有小弟的面暴揍了寸头，原因竟然是他心生歹念，企图夺走老大的位置。被揍完的寸头转身就来到了和他们有过节的阿泰这里，从窦学的金库那里偷来了整整3000万，并跟他说老大的金库只会比这更多，他们魂黑道的不就是为了这个东西吗？在寸头的劝说下，阿泰当晚带着所有兄弟偷偷潜了进去。他们解决完门卫后，阿泰一方指导黄龙，寸头这边则去寻找窦学。很快在自家兄弟的指引下，几人在密道里发现了躲起来的老大。寸头这边则带着昏迷不醒的窦学也来到了这里。傍晚，敌方带领小弟攻进帮派，一切的计谋全都是窦学布下的棋，兄弟寸头也并没有背叛自己，之所以等到现在，就是为了今晚的决胜局，将对自己能构成威胁的所有敌人全都歼灭。很快，窦学一方势力和阿泰一方展开了激烈的搏斗，不久前刚刚反水的兄弟也重新回到身边，几人从屋里一直打到屋外，窦学一路追着逃跑的阿泰，追到屋外开始以一敌四。当来到阿泰身边时，他已经被小弟们打得不成样子，窦学对付起来简直不要太过轻松。在将阿泰打倒后，一声枪响突然从后边传来，周围正在打架的暴徒听后全都停下了手，原来是哲雄带着一群警察冲了进来。当看到里边的哥哥窦学时，刚想说些什么，怎料背后的阿泰拿出刀子就扑了上去，对着窦学的肚子就是狠狠的一刀。窦学受伤倒在地上，周围的兄弟吓得全都萎了，受伤的窦学被小弟们搀扶起来。看着前方成为检察官的哲雄，一个简单的对视似乎在传递着什么信号。原来早在行动前，窦学就提前找到了弟弟哲雄，他要成为黑帮老大就必须需要他的帮助。哲雄负责抓住阿泰，将责任全都推到他身上，这样窦学不仅会掌控整个黑帮，哲雄也会因为抓到大人物成为明星检察官，这本就是个没有任何坏处的交易。可哲雄却提出了一个条件，自己欠下他的所有债将在这次行动结束后一笔勾销。很快警察将阿泰一方的恶势力全都抓走，星辰听到动静也赶了过来，看着周围发生的一切忍不住的担心起窦学。哲雄却跟他说窦学发动了政变，现在的他已经成为了全国的黑老大。当星辰走进来看到受伤的窦学时，他蹲下身子小心地给他擦拭着伤口，鲜血直流，满目沧桑。现在的窦学再也不是5年前那个淳朴善良的穷小子，轻轻捶了他的胸口，
最后紧紧地抱着斗雪，跟他做着最后的道别。星辰提出了分手，每当他看到斗雪受伤流血打人，他都十分害怕，害怕有一天他会突然离去，或许分开才能让两人渐渐地忘记彼此。离开大院跑回家的星辰躲在被窝里不停地哭泣，这边的斗雪心里同样也不是滋味，他之所以要做些什么，全都是被别人不停地逼迫，才让自己成长到了现在。到了第二天，斗雪来到住院的老大跟前，他向他说出了自己才是发动这次政变的幕后主谋，随后又拿出了那天的录音器。原来后边他跟吴组长还有一句话，正是这一句话让他才有了逆反之心。吴组长居然让斗雪作为暴力拆迁主犯，要他进监狱，而男人当时竟然还同意了。出来后的三人碰到了赶来的吴组长，现在的斗雪已经有了可以和他叫板的权利，不过他并没有急着动手，而是让他回去告诉他们老大，自己会接替老大的位置，成为他身边的猎狗。斗雪知道，要想在这个社会活下去，还需要白道的支持。当晚，老吴带着男人见到了斗雪，为了探测他的忠诚，男人将一把手枪递给了他，斗雪拿着手枪顶在了脑袋上，在这一刻他没有丝毫犹豫地按了下去。好在一切虚惊一场，通过考验的斗雪和男人坐在了一起。可在吃饭的时候，男人突然问起了他和哲雄的关系，为什么他一个检察官会帮助斗雪成为黑帮老大。斗雪留了个心眼，只是说他当时在哲雄困难的时候帮助过很多次。男人听后暂时选择了相信他，加上现在黑帮老大被斗雪解决，短时间他们找不到合适的人，暂时让他插手进来以后的计划。重新回到小屋，在推门进来的那一刻，斗雪看到了一直在等待自己的星辰，看着面前贴满伤口还随意走动的斗雪，星辰以为他又出去打架了，提起挎包就准备离开这里。擦肩而过的瞬间，斗雪抓住了星辰的胳膊，问他自己如果不成为黑社会老大，你会跟我在一起吗？星辰有些吃惊地看着身后的斗雪，他从一个身无分文的穷小子，到现在的黑社会老大，至高权力的诱惑下，穷小子斗雪为了他，居然甘愿放弃打拼过的天下，他愿意放弃黑道好好跟星辰过日子，哪怕等到海枯石烂，只要他不离不弃。看着面前不再有一脸杀气的斗雪，星辰气得不停地捶着他的胸口，他从不羡慕所谓的荣华富贵，要的只是穷小子的一片真心。抚摸着斗雪的伤口，星辰满脸的心疼，两人抬头深情地看着彼此，久违的拥抱终于让两人冰释前嫌，就连门外的小弟也被这一幕看得直流口水。到了第二天，天空下起了鹅毛大雪，斗雪嫌弃小弟们碍事，让他们赶紧离开。星辰蹲下身子为爱人整理着衣服，抚摸着斗雪的头发，洁白的雪花飘过眼角，浓浓的爱意再次升起，一个吻让周围的人羡慕不已。另一边，毫不知情的哲雄在收到吴组长的文件后，当晚独自一人喝起了闷酒，看着照片上两人甜蜜的吻照，骄傲的富家公子在这一刻有了深深的挫败感。回到家的他早已烂醉的不成人样，可当哲雄的母亲在将他拖到沙发上时，无意间看见了那些照片，当看到照片上的人是斗雪时，脸上顿时浮现出了诧异的样子。他并不知道哲雄一直还有跟斗雪联系，而斗雪和哲雄更不会想到的是，他们俩其实是亲兄弟。这边的斗雪回到帮派就宣布了一件事，他准备退出帮派，不想再当一个三流混混。小弟们听后立马感慨起来，大家都是因为他才来到这个地方的，当老大的怎能说走就走呢？斗雪微微一笑，原来他并非是要真正的离开，他准备将帮派重新调整，之前他们都是做些非法生意，以后他将会合法的承包接下来的工程，他们所有人都还在一个大家庭，并且都会分到承包商的股份。其余两兄弟听后却表示拒绝，现在的他们都在白道，可以后拆迁还得用到黑道势力，寸头和胖子愿意继续留在黑道，这样以后就会帮助斗雪省下很多麻烦。回到女人这边，在上次看到斗雪和星辰的照片后，她找到了跟在男人身边的老吴，通过询问得知，哲雄一直喜欢着斗雪的女友，并且男人还跟他们俩都有关系，这可把秀珍吓得不轻。在听到斗雪现在在帮他们做事情后，秀珍立马开始了吐槽，说他一个穷小子什么都不会，怎么会将大事交给他们。说完又推荐起自己的儿子哲雄来，再过不久自己就会带着哲雄见男人，到时候他们就会成为一家人了，家人之间可不能有任何秘密。老吴听后似乎有些慌了，因为在这之前他可是对哲雄进行了惨无人道的欺负。傍晚，秀珍带着哲雄来到了男人这边，看着面前熟悉的样貌，哲雄回想起了男人的身份，想到之前一直欺负自己的老吴，他开口询问起了两人的关系。话音刚落，在这等候许久的老吴走了过来，他跪在哲雄面前，对于之前的行为表示抱歉，并跟他解释这一切都和黄部长没有任何关系，希望能得到他的原谅。哲雄根本不信这些谎言，他清楚地记得他们对自己造成的那些伤害，他们都是一群吃人的怪物。哲雄让母亲在怪物和自己之间做出选择，说完生气地离开了这里。受完气地离开了这里，母亲痛哭流涕，黄部长无奈叹息，一场相认的聚会最终以闹剧收尾。相反，在另一边，我们的主角斗雪再过不久就要和星辰成亲了。星辰带着斗雪来到了医院这里，看望痴呆的母亲，健忘的母亲竟拉着他的手放在星辰手上，一家人在野外开始了聚餐，吃着热乎的地瓜，晚上一起散步。
在分别时，窦学终于勇敢地主动抱起了星辰。星辰挽着窦学的胳膊，走在十年前相遇的那个街道，熟悉的地方却又换了一批陌生人。那时的窦学还是个全身黝黑的小伙子，就连星辰都不会想到自己居然爱上了当初那个长得像土豆的笨蛋。两人继续向着街道深处走去，在路过一个包子店时，窦学叫住了星辰。曾经的那里还是卖着爆米花的，那是两人第一次去影院看电影，却被路边的爆米花机吓了一大跳。在这十年里，窦学从一个身无分文的穷小子成长到了如今的黑帮老大，他所经历过的痛苦是常人体会不到的。星辰不求那种大富大贵的日子，也不求他们以后的生活会像电影里的主人公那般有很多趣事，现在的他只希望自己能和爱人过着平稳的日子，长长久久的生活在一起。窦学听后紧紧抓住了星辰的手，两人十指相扣。窦学给了星辰保证，往后余生自己不再会打打杀杀。回到公司的窦学和老大开始商量起了接下来的地产开发工作。如果要合法的对土地进行开采，他们需要用到的资金整个黑帮加起来还远远不足，向银行贷款只会让他们一步步陷入更大的危机中。所以当下老大向窦学几人提出了一个建议，将黑社会最高元老的潘会长请来，他是如今全国各个黑帮都十分尊敬的人，如果能将他搞定，到时以他为中心的全国所有黑帮组织都会参与进来，他们会形成一个新的股份公司或者工会，然后召集全国的组织参与执行公司的股份，那么他们以后就不会再向银行借款，反而可以直接利用帮派送来的现金来启动接下来的土地开发。窦学给男人开出了每月1000万韩元的条件，让他在合同上盖一个章。合同签完这一刻，他们就从一条猎狗真正意义上的成为了一匹狼。接下来在会长的引荐下，全国的组织头目汇聚在了一起，虽然这群人都是黑帮，但他们接下来做的事情可都是合法的，合法的收钱，合法的试点营业，并且成立了一个真正为国家和民族着想的中议会。成立工会的目的首先就要做到优先考虑民生，在未来几天的拆迁计划中，有些钉子户居民拒绝拆迁，他们就会用着十分热情的态度，不仅给这群老人送钱，还载歌载舞，甚至还会给他们劈柴干农活。在中议会成立后的几天，兄弟们身上再也没有了往日地痞流氓的气息，当然该赚钱的地方他们还是不会放过的，比如一些在售的区域他们还是会提前买下。就在老大带着新女友买下后，哲雄的老母亲一脸微笑地走了进来，当他也想买下一块地时，却被告知土地全被卖完了，女人气冲冲地离开了这里。就在准备离开前，他看到了前方窦学一行人，知道这一切都是窦学干的。买不上地的老女人当晚找到了老吴，想让他去向司令告状，现在住宅区所有的繁华的土地都被他们买去了，凭什么要让那些地痞流氓赚大钱。老吴也是万万没想到窦学居然会凑够那么多现金，可眼下他们在收购土地的负面信息太少，他们也没有任何理由去向窦学的手里争地。老吴将这一情况汇报了黄部长，谁知黄部长听后却并不想管这些，在他认为的是，只要地价上涨对他们有利，而且他们又没花一分钱就能收到丰厚的利润，即便出了事也不会牵扯到自己，毕竟窦学就是自己身边的一条猎狗，他们挣得越多给他们的也会越多。此时此刻，窦学找到了兄弟哲雄，想跟他一起吃个饭，谁知哲雄在上次看到他和星辰亲吻的场面后一直耿耿于怀，摆出一副高高在上的架子告诉窦学，如今的他可是成为了全国黑帮老大，希望有一天别横死街头。窦学微微一笑，既然他跟自己已经不欠什么了，那作为哥哥的也只好送给他一张请帖作为回报，热情地邀请他到时来参加自己和星辰的婚礼。画面一转，窦学在和星辰结婚的前一天，无意间看见了屏幕中正在播报的一起杀人案，强烈的不安感让他直接无视了女友的关心，独自开着汽车向着医院的方向驶去。当来到停尸间亲眼看到父亲的遗体时，窦学的心里五味杂陈，那个让他既爱又恨的父亲不幸离世了，而撞死他的那个人却至今下落不明。但窦学怎么都不会想到的是，做这一切的人其实就在他的身边。原来早在白天，窦学将自己即将和星辰结婚的事情告诉了一家人，母亲听后自然是十分欣慰，可父亲听后却是满脸愧疚，他哽咽着喝下了一杯烈酒，深知自己早已没有脸面坐在这里，对儿子表达了衷心的祝福后，在泪水快要打湿脸颊时，头也不回地离开了这里。窦学并没有想去追父亲的想法，毕竟这十年来父亲可是从来没有把他当作他的儿子。这时一旁跟窦学一家关系最好的阿红拿着男人留下的烟就追了上去，男人接过烟后，阿红正好想借此询问他一件事情，哲雄到底是谁的儿子。此言一出顿时吓了男人一跳，他急忙解释起来说哲雄是崔家的人，说完又询问起是谁告诉他关于哲雄这些信息的。阿红犹豫了一会还是说出了一个人名，秀珍。在他给哲雄母亲秀珍当下人这段期间，某一天晚上他意外听到了哲雄竟不是崔家的儿子，反而是那个黄部长的。当听到这些话后，男人一本正经地警告起阿红，这件事不管真假都不要跟任何人说起。就这样本该是父子相见冰释前嫌的一天，却又被突如其来的变故打乱了。窦学终究还是放不下父亲，偷偷跟了出来，可看见他一路走向了山下从未回过头时，窦学还是无奈地叹下了气，
相反，走下山的父亲在傍晚来到了哲雄身边，两人相约在一个小餐馆。无能的男人不断地对哲雄灌输着他的父亲还有爷爷的伟大事迹，并严厉提醒他，即便是他的妈妈改嫁了，也要一直记得他是崔家的血脉。从始至终，男人都没有向他说出自己其实才是他亲生父亲的事实。窝囊的男人真的是太窝囊了。哲雄听后也并没有听出什么异常，答应男人后却又拜托了他一件事，他想让男人将窦学的婚期再推迟一些，甚至还假借为窦学好随便编了一个像样的理由。男人听后情绪瞬间激动起来，当初为了保护哲雄将哥哥窦学送进监狱，他又有什么脸面去找窦学？哲雄听到男人语言里拒绝的意思，同样也是一脸的不愉快。在最后离别的时候，男人还是抱了一下这个最小的儿子。之后他将电话打给了老女人秀珍，上来就质问他为什么要将哲雄说是别人的儿子，自己明明已经答应替他们保守秘密，可他如今为了名利却让哲雄认贼作父。当说出这些话后，秀珍紧张地捂住了嘴巴，他万万没想到自己的秘密居然被他发现了。听到男人情绪激动的样子，秀珍急忙换了一副面孔安慰他起来，可这时的男人又怎会如此听他的话，他大声制止着女人疯狂的行为，如果他敢让哲雄认贼作父，自己就会将这个秘密告诉所有人。秀珍拜托着男人这件事等他们见面再说。挂断电话后，黄部长也走了过来，男人看到他这般憔悴，刚想安慰两句，谁知恶毒的老女人突然想到了另一个办法，她将自己和哲雄之前发生的悲惨遭遇全都归结到了窦学的父亲身上。就是因为当初那个仆人的儿子替哲雄进了监狱，所以他们一家总是会威胁自己交出财产的一半。男人被女人的谎言欺骗了，到了第二天直接安排手下老吴准备做掉男人。老吴以哲雄想见他唯有想让他跟自己去一个地方，出发前他好心地将装有迷药的酒递给了男人。此时此刻，远在首尔的窦学并不知道父亲已经出了意外，今天正好是楼盘开盘日，他们这群黑帮终于苦尽甘来，有了名下的一大成就。不过这些却在检察官哲雄眼里充满了恶心，尽管现在的窦学他们是合法的经营着公司，但在他的眼里，只要抓住窦学的一些把柄，就能再次将他推进深渊。为了得到星辰，他开始了不择手段。而就在当晚，老女人秀珍在告诉他真正的父亲是黄部长后，哲雄的心里非但没有排斥了，有的反而是至高权力的贪婪。甚至在第二天，黄部长本以为他会像上次一样生气的离开，但这次他的淡定表现显然让他也感觉到了意外。到了傍晚，父亲不幸离世的消息被窦学发现，星辰在听到这件事后更是一脸的不可置信。这边哲雄为了得到星辰，将窦学成立黑帮以来所有的不良事迹全都写了下来，随后将这个案件交到同事手里，让他们出马去抓捕窦学。此刻的窦学还沉寂在父亲死亡的悲痛中，手铐戴上的那一刻甚至连反抗的精力都没有了。星辰和赶来的小弟过来发现后，却依旧阻止不了他们带走窦学。而这还不是最惨的，窦学现在的头目黄部长得知他被检察官带走后，更是连救他的想法都没有。抓他进来的理由也很离谱，他们所建立的工会里的成员都是黑帮，之前都有不少犯罪前科，而作为头目的他自然就要接受调查，可这都是好几百年的事了，现在的他们早已金盆洗手，做起了合法生意。不用猜，这一切肯定又是哲雄干的。很快哲雄端着一杯茶水走了进来，他并没有表现出多么开心，因为他在刚刚也收到了窦学父亲离世的消息，除了现在这个家，是窦学的父亲给了他更多的温暖。他将窦学的审讯拖延到了后面，想让他带着刚被找回来的妹妹一起回家祭拜家人，这也算是目前哲雄办的唯一件人事了。这边远在首尔的农村里，窦学母亲正含泪整理着丈夫的遗物，翻开男人破烂不堪的钱包，里边却连一分钱都没有。妻子将兜里刚赚取到的几千韩元塞了进去，她不想丈夫在死后都没有一点体面。重新整理好后，来到了停尸房，看着男人冰冷的尸体，妻子小心地抚摸着男人的脸颊，给了他最后一个拥抱。当天晚上，一家人给男人举办了葬礼，害死男人的秀珍也来到这里，她面无表情地走了进来，当看到男人的遗像时，大嘴张着说哭就哭了出来。逼真的演技不去当演员真是可惜了。窦学的母亲也被他的演技成功骗到，不断地安慰着大哭的他。很快主人公驾到，只可惜这次的他不再那么威风凛凛，苍白无力的样子似乎厌倦了人世间。检察官给窦学解开了手铐，让他有短暂时间和家人相处。此时失踪已久的妹妹也被哲雄找到带了过来，母亲却再也没有训斥他的力气。三人每人点了一根香，哲雄自觉地站在后边，女人叫他也过来行大礼。一旁站着的老女人表情瞬间阴冷了下来，三兄妹对着父亲的遗像开始下跪祭拜。此时此刻，窦学的母亲阿莲再也忍不住了，她上前分别抓住窦学和哲雄的手，想要告诉他们其实是亲兄弟。开口的那一刻，恶毒的老女人害怕事情败露，急忙过来打断了她。她利用将男人葬在崔家祖坟为由，成功的转移了注意，甚至还表现出一副善人的样子，这是他们崔家唯一可以报答他们的机会。话没说完却被窦学打断了，凭什么自己的父亲要葬在别人家祖坟上？难道要父亲连死后还要伺候着崔家人吗？对于这种无理的要求，窦学坚决地反对。没一会，窦学上司的手下老吴也来到了这里。祭拜完后，窦学将自己被抓进去的情况告诉了他，
想让他们想办法救自己出去。然而他们安启部黄部长给出的回应却是让他自生自灭。斗学听后一脸诧异，而他更不可能想到的是，这一切的根源都是从哲雄引起的。斗学被捕的这一天，各个帮派的小弟们全都放下了手头的工作，他们开始计划着在老大给家人送别的这一天将金蝉脱壳的计划脱盘而出。星辰同样也在争取着机会，他最先找到了检察官哲雄，如果他这次不救斗雪，他发誓自己这辈子不会跟他见一次面，并且答应他在他未来出现极大的危险时他会赌上性命救他一次。面对着自己喜欢的女人，哲雄虽然很想现在将哥哥斗雪抓起来，可相对能得到心爱的女人重视，他会更倾向于后者。哲雄这边搞定后，星辰又花了大价钱买通了渔民，他们准备将斗学送往国外，这样穷小子斗学就会平平安安地过着普通人的生活。于是关于斗学逃脱的计划便定在了第二天，在他将父亲的骨灰抛向大海时，哲雄会趁着其他检察官不注意将手铐的钥匙交给哥哥斗学，之后斗学的兄弟们会来到这里制造一些混乱，吸引住他们的注意。斗学趁着这个空隙急忙解开手铐，奋力地跑向山顶。逃跑的那一刻，他回头看了一眼爱人，身后的检察官见追不上了，急忙开了一枪，好在子弹射偏了，给了斗学更多的逃命机会。等他翻过大山来到山脚后，赶来接应的小弟们早已等候多时，一场完美的逃脱计划顺利完成。兄弟们相聚码头，紧紧抱在一起，这一别可能将会是他们最后一次见面。但斗学却在准备发船的时候拒绝了，他并不想当这个缩头乌龟，如果在此刻离开他将会失去一切，他必须要让一切恢复原状。说完这些的斗学不顾大哥的阻拦从船上走了下来，现在他们手里还有一张王牌，秘密资金账本，有了这个东西他就可以威胁到黄部长。在说到一半时，小弟们收集到了重要情报赶了过来，撞死斗学父亲的肇事司机主动自首了。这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是哲雄的母亲要再婚了，再婚的对象正是黄部长。斗学听后瞬间明白了一切，这一切都是弟弟哲雄做的。第二天他给安启部的黄部长快递过去了一个复印件，当看到里边他们之间满满的非法交易后，男人气得一把甩在桌子上，这周他就要和老女人举办婚礼了。他让老吴必须在最短时间内找到斗学，同时老女人这边，斗学的母亲在得知杀害丈夫的凶手自首后，来到他的面前祈求着能让他拜托黄部长将男人狠狠地惩罚。老女人听后并不打算帮他这个忙，就在准备驱逐他时，斗学的母亲只好用哲雄的身世来威胁他。老女人听后表情再次阴冷下来，可看到面前真的什么事都能做出来的他，他还是装作一副好心的样子答应了他。只不过斗学母亲不知道的是，老女人转头又跟黄部长说了一句话，说的什么并不清楚，但大概率是想让黄部长除掉他。很快哲雄这边在老吴的嘴里听到了斗学并没有逃离国外，反而威胁到了黄部长这里，气急败坏的他这次再也不会顾及所谓的兄弟情，他们开始在星辰身边埋伏，等着斗学和他见面的那一刻对他进行逮捕。这边的两人并不知道即将到来的威胁，深深地献上了一吻后，斗学告诉了他自己手里有账本的事情，但就在开口说下一句话时，灯光突然亮起，埋伏在四面八方的警察全都聚集，他们将码头全部包围。小弟想给两人逃命的机会，斗学却一把将星辰推了出去，他知道这一次自己不会再有任何出路。他绑架了一个警察威胁着众人，他在等一个人，那个幕后主谋。此时的哲雄还在装成一副正人君子的样子逼斗学投降，斗学却怒斥着他当年自己白替他蹲了五年牢。在他说到一半时，哲雄急忙用枪声打断了对话，他不想让星辰听到这些。此刻斗学同样也被逼急了，他开枪射天，趁着机会跑向河边，不过在快要冲下去的时候却被老吴打中了身子，不幸掉了下去。就这样斗学从此生死不明。几年过去了，星辰在和斗学的母亲喝酒，如今让他们引以为傲的斗学已经不在了，母亲希望星辰能跟富家少爷哲雄结婚。星辰听后满脸疑惑，他不明白伯母为什么会说这样的话，在斗学生死不明的这些年，他一直都在自己的心里从未消失，他又怎会对其他人再去动心呢？伯母听后更加难受了，他紧紧抱住星辰痛哭起来。在这时，伯母向他说出了哲雄也是他儿子的这句话，也不知道是喝醉了还是怎么的，他又开始心疼其死去的儿子斗学。斗学从出生开始就让着哲雄，从未享受过荣华富贵的他却一直受到哲雄的排挤。女人没有将话说完就沉睡了过去，出来后的星辰还在回想着刚刚荒谬的一幕，抱着怀疑的态度他约出来了哲雄，想试探一下他。星辰开始提问他，在他跟斗学成为情侣的时候，斗学曾杀人进过监狱五年，那个人真的是他杀的吗？哲雄不明白他为什么突然问这个问题，可从他的样子来看，哲雄怀疑他发现了什么，不过他仍然咬着嘴巴不肯说出一切，甚至还当着星辰的面表演起来，将杀人的责任全都推到了死去的哥哥斗学身上。星辰知道听不到自己想要的答案，向他道歉后拿起包就要离开这里，可在转身的那一刻，哲雄突然拦住了他。他不明白在斗学消失的十年来，自己为他做了这么多，他为什么不能选择自己呢？这一次星辰明确地告诉了他，他不会跟他成为夫妻的，因为只要看到他自己就会想起死去的斗学。离开的那一刻，他又不死心地为自己狡辩起来，
不知道他说的到底哪句话才是真的。星辰索性在晚上再次找到了伯母，这一次伯母的意识是清醒的，他想进一步了解一些事情。然而这次伯母却告诉他，那些都是他喝醉后说的假话。他骗星辰说哲雄并不是自己的儿子，或许是他跟斗学从小玩到大，自己才会说出那句话。最终哲雄的身世还是被他掩盖了下去，其实并非他不愿意说，而是因为哲雄现在的假母亲秀珍在傍上财阀黄部长后，他的权力实在太大，如果全都托盘而出，后果将不堪设想。而现在的老女人秀珍为了给自己儿子哲雄找一个靠山，开始四处寻找起公司实力强大的财阀，想让他们的女儿许配给哲雄。现在坐在他们对面的正是经营着一家海外房地产的地产大亨，巧的是男人的闺女正好对哲雄颇有好感，相比于这个强大的靠山，星辰的背景就实在太低了。所以他在和男人聊完后，转头将星辰刚认的母亲找了过来，以各种利益诱惑想让他将星辰看好，不要让他见哲雄。这简单的一次见面让会长感觉到了秀珍阴险的面貌，对于他的这个想法会长自然十分愿意，他也并不想让星辰跟这个恶毒女人有接触。这边交谈完后，黄部长又叫来了哲雄，上次给他了一个任务，他需要一个可靠的人陪自己去出国外交。此时画面来到了日本，那道熟悉的身影是多么的让人想念。原来斗学并没有死去，在他那晚从大海跳下来后，幸运的是跳到了一个漂浮物上，他被一个打鱼的老头所救，现在正跟在他们身边成为打手。这段时间他十分想要回国，可老头却一直推迟着不让他去。巧的是黄部长带哲雄今天来外交的人正是老头，老头明确告诉俩人，要想和他合作就必须让他参与韩国的买卖企业。黄部长同意了，老头将会派自己的孙女过段时间前往韩国。这一幕的交谈恰巧被刚路过的斗学发现，他万万没想到那个十年前陷害他的哲雄居然会出现在这里。画面一转，帮派里的兄弟们包括自己的爱人，在这十年里全都以为斗学已经死了，三兄弟不仅失去了原有的地位，还被抓进监狱待了五年。十年后，当斗学重新换了一种身份再次回到这里时，这群患难与共的兄弟们居然放弃了黑道权力，转而专心经营起了一家小小的餐馆。胖子剁菜，寸头洗盘，大哥买菜回来又急忙地接起客户的电话，完全看不出三人半点黑道的气势。斗学忍住笑声，装成一个混混要来收保护费，三人还以为是哪个不长眼的家伙找事，刚想动手教训一番，怎料当斗学将眼镜摘下来的那一刻，三兄弟全都呆呆地站在原地，表现出了一副震惊的样子，甚至有些不确信地问道，他真的是四人帮里的那个斗学吗？大哥眼角被打湿了，最先扑到了斗学的怀里。此刻独属于兄弟之间的相聚依旧是那么的温馨。很快他们将餐馆暂时关闭，在屋里讨论起斗学的安全。十年前他们被独裁黄部长针对，大哥劝他不要报仇，放下一切好好活着，可现在的这种情况，斗学又怎能安心的生活，他必须要想办法将这一切重回原样，办法就是复仇。复仇第一步就是重新召集兄弟们，他先派出大哥甩出3亿给对方，让他不间断地向自己汇报国内毁损企业的情报，这个情报是斗学为了报答十年前救自己的那个人的。如今那个老头给了他新的身份，让他回国成为他的代理人，老头想要将自己在海外的企业深入韩国，所以斗学想的是到时可以借老头的势力跟实力强大的安启部对抗。之后的第二步便是让胖子去蹲守十年前害死自己父亲的肇事司机，至于寸头则重新回到酒吧将分散的兄弟们召集。安排完一切后，俩人又分别将曾经有过矛盾的阿泰还有上任老大叫了过来。上任老大彪叔看到曾经差点害死自己的阿泰居然也在这里，一见面就开始啃了起来。斗学看不下去了，出言制止，之后甩给了他们每人2亿现金3亿支票，让他们冰释前嫌，不要计较过去，重新跟着自己东山再起。用这5亿他们最少能开10间赌场，到时的收益5/5。明白人都知道这就是个掉馅饼的大好机会，哪有拒绝的道理。这些全都处理好后，斗学满心欢喜的驾车来到家人身边，刚想准备给他们一个惊喜，却看到了同步走来的哲雄和星辰。傍晚在四人聚餐的时候，看到他们这般像家人的样子，斗学的心里更是憔悴起来，最终他还是选择了暂时回避。其实斗学不知道的是，星辰这些年并没有忘记他，一直都是哲雄在不断的靠近他。痴情的哲雄为了星辰，用自己检察官的名义替星辰担保到了贷款的名额，不仅如此还替他弄到了香港热火的电影版权。现在星辰开设的青年时代影院几乎天天爆满，对于哲雄为自己做的这些，星辰心里其实更多的是感激，这一切都是斗学不知道的。晚上他收到了胖子的信息，那个肇事司机已经回到了家，他们立马派人将他围堵在了家里，看到他居然在吸粉，斗学直接甩出了一沓现金给他，让他告诉自己当年是谁指使他撞死自己父亲的。此时吸粉出现幻觉的男人看见了厚厚的现金，最终还是说出了一个人名。斗学这边独自喝起了烈酒，一直喝了3天3夜，直到这天晚上他终于鼓足勇气来找了曾经自己深爱的女人。喝醉酒的星辰还以为自己听错了，当斗学摘下帽子用力地上前抱紧他时，在怀里的星辰终于看见了那个心里最忘不掉的斗学。
这并不是幻觉，而是真实发生的。那个历经磨难死里逃生的斗学并没有死去，直到现在星辰还觉得这一切是多么的不真实。他摸着爱人的脸颊，随后又紧紧上前抱住了他。一切总是那么的突然，却又那么的幸福。两人简单碰面后，斗学将星辰带了出来，他说出了当年操控一切的幕后黑手，正是哲雄。星辰听后明显有些不信，他很清楚斗学和哲雄是一路怎么长大的，他们情同手足，别人看了都以为他们是亲兄弟，可这些只是表面的。斗学接着又说出了自己找到了害死他父亲的凶手，是检察官老吴，他指使货车司机将醉汉撞死，完事后自己会得到3000万韩元，并且还会被他保释出来，而他就是跟在哲雄身边的那个人，也就是星辰眼里两人是兄弟的那个人。见他还有些不信，斗学索性说出了之前自己还替哲雄蹲过5年监狱的事情，是他们一家求着他的父亲让他顶替进去的，知道这件事的除了他以外只有这3个人，他们一家没有一个人是好东西。这下星辰无话可说了，他万万没想到那个一本正经的检察官哲雄居然会是这样的人。两人分开后，斗学这边则重新开始聚集兄弟，开始复仇大计。他先是找到骗子老大，让他还有他手下的兄弟们将哲雄母亲名下的房地产骗取过来，准备让他在一夜之间成为穷光蛋。他们伪装成富家夫妇来到他们经常聚餐的地方，无意间听到了他们最近正在投资一起金额庞大的房地产开发，涉案金额居然高达50个亿。另一边的小弟则花了点钱将哲雄母亲登记过的名下房产偷了出来，当看到他一个女人竟然有10几栋房子时，不禁大为吃惊。这边的复仇计划还在进行。同样在另一边，斗学安排大哥的任务已经接近尾声，大哥将最高检察署检察部长约了出来，知道他喜欢古董，就当面表达了想要与他交好的心意。至于斗学这边，随着地下赌场越开越多，他们的收入也大大提高了20个点，让阿泰调查老吴的下落也有了进展。因为他跟哲雄关系闹僵，他便被派到了釜山区。作为检察官，他却行使着各种敲诈工作，贪财的他在各种游乐场所不停压榨金钱，因为随身带枪他们也不敢轻举妄动。为了卸下他身上的枪，斗学连夜写了关于老吴的敲诈钱财的举报信，信来到了哲雄这里。当晚他就将老吴叫了出来，一直很厌恶老吴的哲雄抓住这一点，逼他主动退休，不要给检察官的职位抹黑。涉及钱财方面的东西，老吴听到后自然十分暴怒，不管对方是谁，哪怕他是黄部长的儿子，他都会拼死钱咬他们一口。并且他现在可是掌握了哲雄身上的最大秘密，其中一个便是斗学当年替他进监狱的事情。如今最关键的那个老头被杀掉，还是跟他关系最好的那个人。老吴没有直接告诉他是他母亲指使这一切，但只要哲雄不是傻子，定能猜到什么。下楼梯时，他又碰到了夫人，没想到老女人现在还没搞清楚现在的局面。为了哲雄的事业，他当面威胁起老吴，想让他选择退休，谁知老吴却从怀里掏出了一封信，这封信足以威胁到他们一家。原来哲雄的亲生父亲在死前曾写信交代了一切，可阴差阳错下，老吴在干掉男人后发现了这封信。当读到信里的内容时，女人原本嚣张的气焰直接被扑灭。男人在信里详细的写下了自己犯下的错误，包括当年亲手将他送给那对富家夫妇的经过。越往后看，女人的心里就越慌乱，颤抖的双手明显看出了此刻她慌张的样子。强忍着喝下一瓶水后，女人突然变脸狡辩道，这封信根本就是假的。老吴不信，因为这信是从死去男人的怀里找到的，现在的他有了威胁到他们的筹码。女人被逼急了，气了一把撕毁的信封，然而这却只是老吴给他看的复印件。如果这件事被黄部长发现，以他的狠辣程度，男人必然不会放过他。女人还想继续狡辩下去，怎料老吴又拿出来了一份报告，现在的基因发达，技术完全可以检测出两人是否是亲生的，这份报告的结果自然是不匹配的。直接证据的出现终于让这个嚣张跋扈的女人低下了头。其实老吴的要求也很简单，只要能重新安排他回到黄部长身边工作，这个秘密便只有他们两人知道。晚饭的时候，黄部长又讨论起老吴犯下的那些错，正准备辞退他时，女人开始替老吴辩解起来，而哲雄这边同样也没了反驳的想法，似乎心里也有了其他打算。就这样，三个毫无血缘关系的人一致同意了让老吴暂且留下的主意。第二天，重新回到首尔工作的老吴再见到哲雄时，也不再像之前那般卑躬屈膝了，眼神里似乎还出现了些许蔑视。重新回到黄部长身边，本以为黄部长会责罚自己，不成想他却想着家里重病的父亲，将银行卡还有一些支票给了他。斗学这边找到了骗子老大，从他们这些天的秘密调查，他们发现哲雄母亲名下的房产多到数不胜数，而且最近那个女人在做非常大的房地产投资。他们甚至找到了建设部局长，想要在即将开发的土地上购入一席之地。按理说本该这块地政府要求特别出售，奈何他们给的太多，就连建设部局长也动起了歪心思。不过这几个大人物不知道的是，他们交谈的对话都被偷偷的录了下来。很快小弟们将这几天观察到的现象汇总到了一起，哲雄的母亲是个贪财爱权的女人，身边的老吴则是一个杀人不眨眼的猎犬，至于哲雄和黄部长便是他们要一举消灭的对象，如果动手就必须要先打破他们的团结，让他们互相猜疑，
所以老吴这个贪财又经常被哲雄欺负的人最适合当他们的猎犬。于是窦学便安排了和老吴关系不错的老大和他在酒吧会面。老大以各种利益诱惑老吴，说他开了游戏厅收益还不错，趁着他不注意的功夫偷偷将一颗药丸放了进去。再次醒来后的他已经成为了窦学几人的阶下囚。窦学上来给了他重重的一拳，不停地拿他宣泄着五年来的丧亲之痛。当老吴看清打自己的人正是本该死去的窦学时，着实也被吓了一跳。而接下来属于窦学的反击正式开始，而窦学终究还是暴露在了检察官哲雄面前。看着心爱的女人抱在别人怀里，哲雄还以为是自己看错了，五年前死掉的那个人又怎会出现在这里呢？然而现实的打击却让他的恨意上升到了极点。之后窦学带着星辰来到了餐馆吃饭，哲雄同样悄悄地跟在后边。窦学问起了之前自己一直想问的问题，为什么在上学的时候他选择了作为穷小子的自己，而没有选择富家少爷哲雄呢？星辰幸福地看着面前的窦学。窦学的家庭虽然贫穷，但从他的眼里星辰看到了像星星一样的光芒。夜色越深就越闪耀，窦学被说得有些不好意思了，无比尴尬地挠起了头。而躲在外边盯着他们谈话的哲雄倒是越看越生气起来。从远处看，座位上的窦学突然起身走向了星辰面前，似乎要做些什么。他从怀里掏出了自己精心挑选的钻戒，在这里正式向陪伴了数年的爱人告白。钻戒虽小，但却恰恰符合星辰喜欢的朴素。星辰看后无比幸福地举起了手，想让窦学帮自己戴上。虽然告白的方式或许简单了些，但窦学会用未来一辈子的时间珍惜呵护他。两人紧紧地抱在一起。接下来的画面哲雄并没有去看，现在的他怒火中烧到了极点。为了避免自己失去理智，哲雄狼狈地开车离开了这里。回去后的他立马命令小弟打听起窦学的信息，原来他并没有葬身大海，而是飘到了国外被人所救，如今以另一种身份重新踏回了韩国。哲雄恼火地呵斥着让他继续去跟踪窦学。小弟出来的一幕被窦学收买的老吴发现，此时此刻一家人正在餐馆举办着独属于他们的浪漫，小弟们送上蛋糕祝福着大哥大嫂白头偕老，热闹的画面被门外跟踪的人偷拍到了所有。不远处的老吴发现后来到一个电话亭，将信息告诉了他们。大哥拿着镜子从后边果然看到了有人，老吴又告诉了偷拍他们的人正是哲雄派来的。他告诉了几人如此重要的情报，同样他也要从窦学手里拿到一份信息，是谁想要杀他。挂断电话后，大哥将这一情况告诉了众人，他们装模作样的开始吃起饭。窦学知道他们复仇的计划要提前了，他现在是时候见见那个一直置自己于死地的弟弟。见之前，窦学给老吴设了一个套，让自己的小弟叫哲雄出来，将自己开赌场的信息让小弟全部告诉他，并假意投降征服于他。两人交谈了什么老吴并不知道，而窦学正好趁机告诉他就是哲雄给小弟下达了杀他的指令。第二天，窦学手下的诈骗团体开始行动，他们找来了重新回到娱乐圈的明星小珍。三人在交谈关于100亿房地产的买卖生意，一旁的秀珍听得一清二楚。他们假装合同谈崩，好让秀珍入局。任凭秀珍多么狡猾，但这次他却栽了一个大大的跟头。出来后的小珍再次看到大哥时，再也不像之前那般快乐了。原来两人在很久前就已经分手了，自己可能随时会进监狱。他不想让小珍陪着自己受罪，在兄弟和爱情面前，他依然选择了前者。另一边，老吴找到了和秀珍正在谈项目的房地产大亨，他知道男人和他们合作其实中间贪了不少。他假借夫人的名义给了他们一个名单，想让他们将钱一次打给下边的10个公司账户，将钱一次打进去，这便是洗钱。两人被逼得找到夫人将名单给了他，他承诺可以将 5% 的收益再分他，但生意合作的前提下却是讲究信任，这种违法的事情他们不会去做的。女人接过名单不明所以，但这却为他以后洗钱一步步走向犯罪埋下了伏笔。就这样，仅凭一张假的房地产证，他们就从部长夫人手里骗取到了100亿。狡猾的女人这一次算是栽在了窦学手里，而这仅仅才是他们复仇的开始。同样，窦学的死对头哲雄这边也开始了行动，他查到了窦学名下的一个地下赌场，当晚就查封了这里，准备断了窦学的财路。可他万万不会想到，如今的他们手里可是足足有着100亿，而且还是从他母亲手里骗取到的。查完窦学的地下赌场后，哲雄又找到了星辰。此时的星辰自从上次知道是他让窦学顶替进的监狱后，明显已经对他表现了厌恶，然而哲雄却依旧对他不依不饶。他跟星辰说窦学马上就要被全城通缉了，以后跟他在一起的只会是自己。星辰听后十分恼火地怒斥起了他，并且当着他的面说出了自己来保护窦学的话语。说完气的转身不再理会他。哲雄欲言又止，十分气愤地离开了这里。在他走后，星辰将电话打给了记者，似乎也在计划着什么。回到窦学这边，他先是将关系好的检察官花钱调到了首尔，后又将电话打给了哲雄，准备约他在今晚碰面。他想看看哲雄现在的想法。谁知晚上两兄弟相见时，哲雄的态度依旧是对他充满了憎恨。当窦学提出自己带着星辰还有家人远离这里去往国外时，哲雄甚至无比强势地要求他，一家人去国外可以，但星辰不能去。最终，这场简单的谈判又是不欢而散。
第二天，哲雄通过手下的信息找到了将斗学带来这里的上家。一进门，他就要求男人将斗学带回日本。不过男人的态度倒是比他还要强硬几分，毕竟斗学还要替他吞下韩国企业。男人咬口不放，哲雄也没有办法。乃至出来后的他恰巧碰见了寻来的斗学，这一次的斗学不会再像之前那般隐忍他了。哲雄大笑，态度嚣张地反问起斗学，这一次的他还是会和以前一样败在自己手上。确实，之前的斗学一直都是在哲雄之下，不管是成绩还是别的方面。可哲雄并不知道的是，斗学之所以每次输在他手上，都是因为他那固执的父亲。斗学笑着告诉了哲雄，这些年让他最辛苦的地方就是故意输给他。曾经每次考试他都可以考全校第一，但最难的就是他当时必须要将分控制在第二名，所以这一次的他不会再有任何反击的机会。两人分开后，斗学的母亲又将哲雄叫了过来。从星辰那边，他知道了两兄弟反目成仇的事情。他拉着哲雄的手，想要告诉他，其实他们都是自己的孩子。但那张嘴，直到哲雄恼怒的离开，也没有吐出一个字。快要到了晚上的时候，斗学给老吴安排了最后一个任务，先将10亿打给他，后将监听器交给了他，让他去套话，试图让部长吐出是他密谋司机撞死斗学父亲的。但没想到两人交谈了半天，部长就是不肯吐出一个字。老吴这时也放弃了继续逼问的想法，转而忠心地提醒了部长一句话，哲雄并不是他的儿子，但没有说出是谁的儿子。此言一出，斗学这边反应最为激烈，部长就像是提前知道一样，全程淡定地听着老吴的讲话。原来他很早之前就调查过了，之所以不戳穿这个秘密，就是单纯为了陪在哲雄母亲身边。他只是希望不想再让秀珍离开自己了，为了守住这个秘密不外传，同时不让秀珍因为他太过劳累。部长最终开枪将他打进了河里。老吴的尸体第二天就被发现，并且检察官们在尸体上搜出了监听器。黄部长看到这个东西，立马想到了昨晚老吴的不对劲，从一见面就一直在口口提着斗学父亲的死。老奸巨猾的他一下就猜中了，这肯定是斗学指使他的。为了不让斗学他们做出一些出格的事情，黄部长以着斗学监听他们国家的信息为由，将斗学作为间谍全程下达了通缉令，并亲口告诉哲雄，如果看到斗学立马开枪射杀。而这边正在被通缉的斗学也早就料到了黄部长做事的狠辣，但眼下首要事情还是要暂时撤离方圆百里。在星辰的帮助下，斗学重新换了一副装扮，暂时逃离了被严查的区域。现在的他去哪里都是不安全的。黄部长已经率先一步来到他的上家面前，毫不知情的男人以为斗学真的叛变了，也选择了抛弃他。他们开始兵分两路，星辰按照之前的计划找到提前找好的记者，将部长夫人和当时昌盛集团老大外加建设部部长他们三人私下进行土地开发的黑幕全部爆了出来。这一劲爆信息的爆出，全城引起了轰动。黄部长更是万万没想到，明明他已经成为了部长夫人，却还如此贪心。为了尽快稳固民心，他立马派哲雄带领一群检察官查封了报社大楼，甚至让他们去调查所有跟斗学有关系的人。部长这边则花了重金买通了执政党和野党，将土地开发的幕后主使权都推到了和他们有关的国会议员身上，仅仅是抓了几个高层代表就将此事糊弄了过去。这一计划的失败，斗学用出了第二个王牌，那名首尔的正义检察官。虽然他看起来像个吊儿郎当似的，但最起码的正义还是能分辨出来的。斗学告诉他，再过不久会放出最后一道王牌，这张王牌将会直接将黄部长及其家人推向深渊，他倒是需要他的秉公廉政。这边谈妥后，斗学将最后的王牌拿了出来，里边正是黄部长杀人的录音，一旦公布天下，就能一口气除掉他们。但他也可能会因为之前帮部长筹备秘密资金被惩罚，不到万不得已，他真的不想再进监狱。现在的他只想带着一家人去往国外。就是这么一个看似十分简单的要求，实现起来却是如此的困难。星辰能理解斗学的难处，他带着录音找到了女人秀珍这里。当听到录音里边的内容时，秀珍被吓得慌了神，这可是关系到部长还有他们一家的命运。更重要的是，哲雄也将会因为此事坠入深渊，内容他们可以毁掉，但前提要部长还他清白，并且要让他们安全的去往国外。此刻的秀珍哪里还有半分锐气，他害怕的来到部长身边，祈求着他能放过斗学他们。可从不服输的黄部长直到现在还不愿屈服，他用着强烈的态度告诉女人不要再提这件事了。部长这边行不通了，秀珍只能找到斗学的母亲。录音的内容没有告诉他，只是跟他说了那个东西十分危险，一旦放出他的两个儿子都会遭殃。母亲听信了秀珍的话，跟着他来到了约定的地方。当晚哲雄也被秀珍叫了过来，看到斗学的母亲在这里，他并未搭理。很快正主出现，哲雄想要掏枪，但还是陷入了犹豫，他并不知道他们双方的交易。秀珍没有说服黄部长放了他们，眼下只能找个借口暂时拖延，先让他们交出录音带，看来合作是谈不拢了。哲雄愤怒地拿出手枪对向斗学，想要逼他交出录音带。母亲看后迅速冲到了两人中间，在这一刻他终于说出了两人是亲兄弟的事实，他们都是自己怀胎10月的骨肉。老女人听后冷漠地闭上眼睛，兄弟俩更是一脸不可置信地看着他。哲雄想让秀珍说明情况，眼下这种局面，秀珍终于吐出了实情，
哲雄是他领养的，真正的母亲就在他们跟前。两兄弟呆呆地站在原地，一时间不知怎么办才好。如此荒谬的事情竟然真的会发生在自己身上，哲雄有些接受不了，转身怒斥启秀珍为什么要告诉自己这些。同样另一边的窦雪也拉着母亲质问着他，为什么不一开始就说明一切？这下本来是手里的最后一张王牌，如今却用不得。星辰拉着失神的窦雪准备离开这里，谁知背后的哲雄再次举枪对向了他们，他还是选择让他交出那个录音带。星辰紧紧地护在窦雪身前，窦雪气得直接冲到了枪口下面，告诉了他是谁害死了他们的亲生父亲。秀珍意识到不妙，一脸惊恐地制止着他们的谈话，但此时的兄弟俩却完全没有去管那个女人。窦雪说出了是秀珍让黄部长去杀了他们父亲的事实，他害怕被黄部长知道这个谎言，便派人杀了他。女人极力狡辩，不敢去承认这一切。哲雄慢慢地放下了枪，转身恶狠狠地盯着秀珍看着。就在这时，一群带着枪的人突然闯了进来，是黄部长带领检察官们提前包围了这里。为首的一人对着窦雪的肩膀开了一枪，倒地的窦雪挣扎地从地上爬起，一步步地逃向一旁。哲雄看到亲哥被打，立马打断了他们。为了给窦雪争取一些活命的机会，他一人拦下了黄部长派来的所有人。现在的他已经知道杀害父亲的凶手，他不会再去帮助这个人面兽心的家伙。哥哥窦雪看到哲雄有危险，立马飞身扑了过去，两兄弟躲在了沙发后面。就在他们即将进行下一步动作时，窗外的玻璃突然被震碎，随着几颗烟雾弹的丢出，窦雪手下的小弟们全副武装地冲了进来。在枪口的威胁下，他们丝毫不惧，甚至越战越勇。为了彻底搞垮他们所谓的正义，兄弟们一个个的全都抱着必死的心态，跟着他们拼起了命。混乱中，大哥几人找到了受伤的窦雪。就在三人搀扶的准备离开这里时，身后的黄部长突然翻身，从怀里拿出了一把枪。当哲雄大声提醒时，一切都已经来不及了。窦雪被结结实实地打中了身体。随着正义的检察官赶到现场时，一切都安静了下来，一家人全都围在窦雪身边。星辰让窦雪千万不要闭上眼睛，他们还要约定去离水好好生活。窦雪流着泪，悲痛地看着面前的家人，强烈的疼痛感已经让他无法说出一句话。一旁的哲雄也在这一刻承认了所有罪行，自己会去警局自首，希望哥哥能原谅自己。这个从出生以来就过着悲惨生活的穷小子，好不容易得到了爱人喜欢兄弟的道歉，却还要遭受死亡的来临。在闭上眼的那一刻，他也原谅了弟弟哲雄。很快，事情过去了三天，黄部长失去了所有权力，即将被带到检察厅。不过在被抓的那一刻，他还是选择了用最快的方式结束自己的命运。而那个老女人秀珍失去了所有后，已经成为了一个疯子，时常会幻想着哲雄在跟自己打电话，被判定为精神病，关进了精神病院。至于大家最最关心的那个人，其实并没有死去。三个人再次像之前那样重新来到了电影院，看着电影。曾经的他们就是在这里相遇，爱情的开始也从这里发生。看着大屏幕播放的画面，过往的回忆让三人全都露出了久违的笑容。感谢与小帅一同看完这部剧，我们下部剧再见。